姓名？林毅。是你报的案？对。具体说一说当时什么情况？今晚我们工作室聚餐，饭吃到一半，老刘就是死者刘红，他突然就开始哀嚎，然后在我面前几分钟就化成了一滩绿色的毒水。化为毒水？具体是多长时间？就2、3分钟，或者3、4分钟，我们都吓傻了，谁也不敢碰他。你们可以去查火锅店的监控。聚餐前刘红有什么异常吗？他来的时候脸色就很苍白，我还劝他去医院看看，他说没事，结果……你们关系很好？是，他是我半个师傅，也是我们工作室的大股东。那他最近有没有什么异常状态，或者说过什么奇怪的话？有，他最近对工作室的事不太上心，白天根本找不到人。我问过他，他只说有大事要忙。大事？对，有一次他喝多了，很高兴地跟我说他要发大财了，以后工作室就交给我。我当时只当是醉话。这个很重要，请你如实回答。刘红最近有没有给你留下过什么东西？留下东西？他以前送过我几本书，还有捏脚圈，这算吗？好，你可以离开了。最近一段时间别离开本市，方便我们联系。刘红的死亡原因判断了吗？报告组长，初步判断是6级怪物蛇鸟的引毒。玩家中毒后面板无提示，但在使用猪脑等特殊食材时会瞬间爆发，几分钟内夺人性命。能判断他在游戏里的角色吗？暂时不能，但能硬扛蛇鸟的毒，他的等级至少在6级以上。你们那边呢？组长，我们查了刘红的社会关系，还搜查了他的住处，发现他有几张不记名银行卡，资金大部分来自一个叫赵一龙的人。我们怀疑他和黑卡联盟有关。又是这个赵一龙，最近好几起玩家现实死亡案都和他有关。找到邀请码吗？按理说刘红死后，他的邀请码会显化出来。没有，我们把他家翻遍了，都没有。组长，我怀疑邀请码可能在他儿子身上，我申请去一趟隔壁市调查。好，立刻出发。另外，刘红的工作室也派人再去看看。这个游戏太危险了。天启，这是什么？尊敬的试炼者，恭喜您获得天启游戏的试炼资格，请登录网址，输入激活码。天启游戏，莫非这玩意儿和刘红的死有关？这画质无敌了！恭喜玩家已经激活游戏，接下来开始创建游戏角色。我去！昨晚红哥死得太吓人了，害得我一晚上没睡好，总觉得他在我耳边哀嚎。你们说红哥到底是不是中毒死的？死者为大，红哥平时对咱们不错，他都去了，就别议论了。就是赶紧干活吧，我一屁股外债呢。虽然一哥给我们放了假，但赚钱可不能耽误。一哥的电脑怎么开着，游戏也挂着呢？难道昨晚没关？不对啊，你看热水器都开了，估计一哥早早就来了，可能临时出去有事了吧。都别啰嗦了，咱们开工，趁现在游戏行情好，多赚点辛苦钱。好真实的感觉，我这是来到游戏里了？难道这就是天启世界？那老刘的死真的和这里有关？玩家通过特殊邀请码激活游戏，获得抽取天赋资格，请玩家在3分钟内尽快完成角色注册，超过时限将驱逐出天启世界。抽取天赋，玩家天赋已经匹配，获得万能天赋。该天赋拥有1万种天赋素材库，包括4734种白色天赋、3200种绿色天赋、1019种蓝色天赋、856种紫色天赋、102种金色天赋、88种红色天赋。万能天赋还是红色品质？红色品质，万能天赋，每日随机抽取，还能固化。虽然只能固化1个，还有3天冷却，但这潜力太惊人了。这万能天赋似乎只是1级，目前只有1个固化位，若是升级了，或许会多出几个固化位，到时候等级高，若能固化好几个红色天赋，大家游戏中应该所向披靡了吧？这游戏处处是危机，再好的天赋也不能掉以轻心。游戏名就叫青山不老吧。没有捏脸，也没有职业选择，看来这游戏挺特别的。力量6，体质8，敏捷7，这属性和现实挂钩啊！果然是个宅男，也就耐力还行，毕竟能通宵打金，境界属性未开启，职业也是重点。玩家随机降生中，降生古潭村。
又来降生者了。最近村里的降生者似乎越来越多。是啊，最近几日晚上可不安全。敢问二位，小子初来古潭村，不知此地详情？倒是个礼貌的人，我们就是普通百姓，知道的不多。你去村内找村长或者乡老，他们都能解答。还有，我嘱咐你一句，别一股脑的冲出村外，说什么打怪升级，不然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多谢二位，还是先去找乡老问问才行。难怪刚才神庙有反应，原来是降生者来了。敢问乡老姓名以及此地是何处？我叫古河，这里是天启大陆的古潭村，而你们是由神庙挑选的降生者，来自异域世界。降生者？你们每日可滞留3个时辰，超时便会被驱逐。在村内可以通过交易或任务获得钱财食物，也可以出村击杀野兽鬼物，获取经验值。那小子若是想主动离开这世界，该如何做？你手腕处有媒介符号，感应它便可以离开。多谢前辈解惑，小子初来乍到，盼望您老能多提点。村外有什么危险吗？你实力弱小，切莫贸然出村。外面有嗜血猛兽，夜里还有鬼灵。前期你最好在村内学习技艺，拥有养活自己的能力。村东有个屠夫，村西有个樵夫，都可以去试试。多谢前辈指点，不知小子能否拜你为师？哈哈哈哈！想拜老朽为师的人多了去了。你刚来，人品天赋我一概不知，我不会收你。但若是你为村子做了大贡献，老朽倒是可以考虑。果然是高级 NPC， 拜师需要完成特定任务。你小子瘦得跟猴似的，一看就没力气，我不要你。前辈，你试试，若是能把他举起来，我便收下你。射到起码8、9时间，我的力量属性太低了，是小子梦浪了。等等，念在是古河乡老让你来的，这块野猪肉你拿去吧。多谢李屠夫。一股子腥骚味，但没办法，不吃就要饿肚子了。你吃了小块烤熟的野猪肉，饱食不佳。金色信封不见了，是昨晚的警察拿走了。他们就是冲这个来的。等等，这个位置以前是老刘的，难道这封信是他留下的？他死了，所以激活码重新出现了。啊，一哥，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刚回来，看你们入神了，前没打扰。快中午了，想吃什么？我给你们点外卖。谢一哥。300万，难怪了。在谢市城还剩不到4个小时，不能浪费了。对了，我的天赋万能天赋，一天可以抽取1次，是时候了。抽取天赋。当日天赋还未固化，是否要抽取天赋？抽取。抽取到白色天赋骨骼惊奇。骨骼惊奇。虽然是白色天赋，但加持外功熟练度，这可不一般。古河乡老说过，外功是前期的自保之力。不过村子里想学艺似乎不容易啊。这个村子阶级分明，像个古代小县城，但这天启世界绝非普通游戏。我操，什么鬼？是鬼妖，快跑！鬼妖溜进村了，快通知乡老！鬼妖！我操，跑！不行，这样下去绝对跑不过这东西。混在人堆里，或许还有生机。眼下来不及多想，只能固化保命。等等我，别把我抛下！对不起，妈的，这古潭村也太危险了吧！我才1级就遇到这种怪物。该死的妖物，你爷爷来了！哼，好胆，给我死来！难怪能溜进村内，原来是8级的鬼妖。不过遇到了我，算你运气不好。太好了，是民兵3队长古蛮，他来了，我们就有救了。可惜老楚跑慢了，被鬼妖吃了，还好我跑得快。民兵队长古蛮能对付8级鬼妖，等级应该不低，但这游戏功能太少，连查询 NPC 和怪物等级的能力都没有。都怪这降生者，要不是他引来了鬼妖，老楚也不会死。的确是我引来的怪物，没法辩解。但刚才那种生死环境下，保命要紧，命是自己的，死了可能真挂了。对死去的那村民，只能说对不起了。奶奶的，在我的巡逻日犯事，看老子不把你大卸8块！那边的小子，快过来！我？对，就是你，新来的降生者，趁着这脏东西还有一口气，别墨迹，快过来！清风常见灵气，古潭村传承了上百年的利器，能为持有者增加力量，战斗持续的越久，增幅的力量越多，最多增加20点力量。清风常见灵器，古潭村传承了上百年的利器，能为持有者增加力量，战斗持续的越久，增幅的力量越多，最多增加20点力量。灵气还是越打越强的利器，好东西啊！小子，别磨蹭了，快把这脏东西给宰了！我来杀？就是你杀，你是降生者，击杀后能掉出好东西。去你妈的，还敢瞪我！
丁，你击杀了8级鬼妖，获得了60点经验值。丁，你击杀了8级鬼妖，获得了60点经验值。鬼妖獠牙玉，稀有材料，在技术高超的工匠手中可以制作成武器。低级妖血，白，低级妖物掉落的东西，蕴含暴躁混乱的妖力，用途广泛。顾前辈，这2件东西，别叫我前辈，叫我队长。你小子不错，刚才出手果断，有几分胆量，运气还行，出了个绿色品质的材料。虽然你没出几分力，但按照规矩要分你一份。妖血这东西就给你了。多谢谷队长，虽然不知道用途，但应该不是垃圾。哎，队长，我来了，我来帮忙了，千万留手啊！这胖子似乎是玩家。哎，还是他妈的来迟了。队长，你怎么不等等我？等你个屁！我让你早点过来，你天天给我偷懒。要不是我们队需要一个降生者，我早把你给踢了。小子，好好努力，只要你到了5级，便可以来找我。通过考验，我就能收下你。要知道，在古潭村最适合你们降生者的地方便是民兵队。多谢队长。走了。兄弟，你是新人吧？什么时候进的游戏？还有，刚才掉了什么东西？兄弟，你别这样啊！咱们都是玩家，要互帮互助的。你告诉我刚才掉了啥，我也告诉你一些你想知道的信息。没兴趣。哎，这就没意思。咱们古潭村可没几个玩家，你这么搞，小心被孤立啊！我操，走得真果断。力量强了几分，看来游戏中获得的能力能带入现实中，但游戏中的道具似乎无法带入。如果这款游戏能获得超凡之力，那便意味着便是地球玩家也存在竞争关系。也许在游戏中，除了小型怪物，还要小型玩家。这游戏无法捏脸，看来需要在游戏中搞个面具，不然被人记住容貌，在现实中找到身份就不妙了。或许是刚才鬼妖袭击事件传开了。整个古潭村会武功的樵夫只有一位，名叫古永强。据说这位樵夫曾经竞争过民兵队的队长，但因为右腿受伤，再无法动武，便只能依靠砍柴为生。屋子后面300米处有个小树林，砍1捆枯柴给我，我可以给你10文钱。今天我只需要3捆柴。古潭村的古永强向你发布日常任务，提交枯柴可获得银钱奖励。这游戏终于像游戏了，还有任务可接取。不过这任务只有银钱，没有经验奖励吗？多谢古大哥，除了枯柴，你还需要其他东西吗？我要的东西你弄不来，去吧。天色不早了，对于降生者来说，砍柴并不是容易的事。好。若非看到还有其他村民在这里砍柴，我一个人真不敢进去。别去砍柴了，快黄昏天了，林子里不安全。不安全？古大哥，林子里难不成有什么怪物？不知道，什么怪物都有可能出现，越到晚上就越容易遇到妖魔鬼怪。古大哥，那村内有哪些地方是安全的？安全？这世界就没有安全的地方。或许某一天清晨醒来，古潭村会被某些怪物夷为平地。周海，今天工作室那边怎么样了？一哥，我们今天运气不错，又开了几单。不过下午你怎么没过来？有点事就没过去了。你们辛苦了，提成周末结算给你们。老刘出事了，这段时间我恐怕会很忙，工作室的活你都照看一下。放心吧，一哥，没问题。第一，这天启游戏绝不是普通的游戏，更像是一个真实的异世界。第二，在游戏中死亡，很可能现实中也会死亡。第三，我的邀请码非常珍贵，国家在寻找激活码，我不能暴露。第四，万能天赋还拥有，必须充分利用。第五，天启世界太危险了，即便在古潭村内，也可能发生未知事件，我必须谨慎发育，在没有自保之力前，绝不能冒险。林毅，这是刘红的遗物，下午给你打电话，怎么没接？不好意思，王警官，我下午精神不太好，回宿舍睡了一觉。行了，那你回去吧。一哥，我爸没了。什么时候回来的？昨天你给我电话后，我就请假赶回来了，凌晨到的，然后在警察局待了1天。别想太多，小波，你还没好好吃饭吧？走，一哥带你去吃饭。和刘波一起的，就是那个叫林毅的。对，队长，这个人有问题吗？看不出，不过刘红的邀请码现在还没找到，和他关系密切的人都需要盯着，不能松懈。队长，新一批激活码很快月底发放，刘红的邀请码也没这么着急找吧？咱们现在工作重心放在游戏内，不是更好吗？小赵，咱们调查显示，刘红是什么时候进入天启世界的？从笔录看，我们推测是3周前。刘红是对付鸟蛇后中了瘾毒死的，你觉得他大概是多少级？若他一人单刷鸟蛇，至少8级以上，组队就不好说了。就当是单刷3周21天，1天6小时游戏时间，这么短时间，你能从新手到8级大佬吗？
队长，咱们不是调查到黑卡联盟和刘红有接触吗？会不会是他们帮助刘红升级那么快？不会，黑卡联盟那群人无利不起早，从刘红家中找到的银行卡都是他们打钱给刘红的，这说明黑卡联盟有求于刘红，才有金钱交易。所以我推断，刘红得到的激活码序列号很靠前，或许是天启游戏出现后的第一批激活码。第一批激活码，难怪我之前在京城培训时听说，第一批激活码数量很少，且每一份都有特殊能力。咱们的总教官牛队就是第一批成员，他前不久还进阶职业级了。是的，那批激活码和普通的不同，弥足珍贵。刘红能短时间迅速升级，大概就是靠了激活码的优势。所以刘红的激活码，我们必须尽快找到。黑卡联盟的人也可能在找，我们要赶在他们前面。不过队长，刘红和黑卡联盟做过那么多交易，他的激活码会不会已经落入黑卡联盟手中了？有这个可能，但概率不大。刘红的死因是他不了解鸟蛇携带引毒，毒性能从天启世界带入现实，这种仓促的暴毙死法，黑卡联盟不可能提前得到消息。那我明白了，队长。不过咱们小队核心成员就咱们2个，干活太累了。等下一批激活码发放，咱们能不能多招些队员？我也想多招人，但激活码珍贵，不是我想申请就能申请来的。你尽快在天启世界中升级发展，以后来了新队员还需要你带。小刘，你爸死得蹊跷，今天在警局，那些警察有没有和你说什么？没说，都是他们在问我爸最近有什么异常情况，还问我爸有没有给我留东西。但我最近考试多，他知道我忙，我们打电话的次数也不多。一哥，我爸到底是怎么死的？火锅店的监控我也看了，一个活生生的人，怎么就能突然化为毒水了？太不正常了！我感觉那些警察知道些什么，但我怎么问他们都不说。小波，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想读书的话不用担心，你爸算我半个师傅，以后读书的钱我可以资助你。你爸在工作室的投资，你要接手或者这个钱都行。不读了，我爸都这样了，我读书出来也没用。对了，一哥，有一次我上晚自习放假回来，我爸好像说要给我准备什么东西，还说让我不用那么拼也行，读书成绩好不好都不重要。但我当时太困了，我就没多问什么。你爸真这么说过？刘红为了刘波的学习，一直很看重他的成绩，甚至因为成绩下滑而责骂过他。他说出读书成绩好不好不重要这种话，实在反常。小波，这话你有没有对警察说过？没，我忘记了。一哥，要不你送我回家吧，我要回家找找，或许我爸真给我留下什么东西了，而且这东西可能和我爸的死因有关。好，我送你回去。一哥，你快来，我好像找到了。一哥，我知道我爸是怎么死的了。这封信和我昨天获得的激活码信封一模一样，只是我是金色的，他的这是普通的白色。小波，到底是什么情况？我也不太清楚。一哥，你看看我爸留下的日记就知道了。原本我是不准备写日记的，毕竟写日记了哪有什么正经人。但自从得到能进入天启游戏的激活码后，我知道我可能连正经人都不是了。我不知道谁会看到这份日记，但我觉得还是要把在天启游戏中的遭遇给记录下来，留一份念想。不能说是游戏，应该说是一个充满超凡的异世界。在天启世界第5天，我经历了一次生死危机，只差一点点，我就会死在没人收拾的异世界。还好冥兵出现的及时，救了我一命。不得不说，晚上的天启世界太危险了，我以后绝对不在晚上进入天启中。毕竟晚上除了怪物，还有如同厉鬼一样的鬼灵。来新玩家了，脾气很坏，现实中或许是个富二代。我简单接触后便没再搭理。这种不可一世的人，在天启中活不过3日。看到这人，我想到了小波。还好小波这孩子很懂事，不用我操心。对了，我也应该给小波准备邀请码了。这世界虽然危险，但也是无上的机遇。此人今天我这世界的主角妖冲进村内，杀了10几个村民，还有2个玩家，其中一个正是几天前的那个富二代新人。这人叫朱沐晨，据说是南海市首富的儿子，也不知道他老子知道死了儿子会是什么心情。进入天启世界第12天，今天值得纪念，因为我靠村长送的绿色材料打造出一把灵器。据我所知，灵气在天启世界是稀有的武器，很难产出。得知我锻造出灵气，天赋出众，村长要收我为徒，成了村长的徒弟，连民兵队长都对我敬重3分。果然，即便是异世界，也是要看背景的。而且今天村长告诉我，10级是一个瓶颈，10级之后是职业级，只有成为职业级，才能离开村落，在充满危险的荒野中行走。我对职业很好奇，这2天我一直在追问职业级的情况。原来如此，我懂了。人物面板的进阶属性便对应着4大职业，这4大职业就是天启世界的进阶之路。我的天赋很特别，目前来看4个职业都很适合我。在老村长的帮助下，我加入了民兵，靠着蹭来的经验值，我很快齐级了。我准备锻造第3件灵器，这件灵器我要自己用，但还缺好几件绿色品质的材料，而且其中一种只有村外的鸟蛇会掉落。黑卡联盟的人又一次联系我了，这些人像是甩不掉的牛皮癣，又是威逼又是利诱的。
我只能和他们做交易，为他们锻造灵气。也怪我，刚进入游戏后就应该遮掩容貌的。今天黑卡联盟送了一张激活码，算上次锻造灵气的报酬。这东西我要给小波留着，不过小叶也能考虑考虑。毕竟这个世界单打独斗可不行，需要有帮手。进入天启世界第20天，今天上线后，我得知一个不妙的消息：集结村落，几位民兵队长和村中乡老都受了重伤。我最近怕是不能出村寻找鸟舍了。小波，这日记和信封你从哪儿找到的？一哥，这些东西在我爸卧室的书柜地板下，以前我爸和我提过一嘴，我差点给忘了，但还好想起来了。我爸把这些东西藏得隐秘，没给那些警察发现。不过一哥，你说如果我爸日记里说的天启世界是真的，有一个像游戏的异世界，那我们要不要把这东西上交给国家呀？那你自己的想法呢？我不知道，我觉得日记还好，但这信封里的激活码可能很珍贵，我不想给别人。那你就留着，这是你爸给你的东西，你自己去配。不过从你爸写的日记来看，那个叫天启的世界很危险，如果在里面死了，可就真的死了。你在使用激活码之前，要慎重考虑一下。放心吧，一哥，我知道轻重的。不过一哥，这激活码你不心动吗？这是你爸留给你的东西，我想要也没办法。再说，要真像你爸说的那样，那个世界很危险，我看这激活码也不是什么好东西。放心吧，一哥，要是我在那个世界发展起来了，我也给你搞一张激活码，到时候我们兄弟俩一起在那世界发展。好，那就这么说定了。不过你在那个世界遇到什么危险的事，也要告诉我。你一哥我算是骨灰老玩家，什么类型的游戏都有经验，会给你提供帮助。我知道的，一哥，以后我少不了要麻烦你了。不用钱，大哥，我又来接砍柴的任务了。好小子，勤快！这林子里柴火多，砍得越多，钱也越多。不错，这是10文钱。抽取万能天赋。丁，抽取到白色天赋体弱多福。体弱多福白色天赋持有者将永久减少3点体质属性，但拥有好运的概率会增加。减少体质，还好昨天没穿到这个，否则我怕是活不到现在。队长，古海还行，伤势不重，但古远和古青被世间狼伤了肺腑，若是没药救治，怕是活不过今晚。放心，我等会儿将他们带回去医治。有3大乡老在，他们3人不会有性命之危的。队长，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呀！最近妖物袭击村落的次数越来越频繁了，听说不仅是我们2队，就是1队、3队和4队，人手都损失的厉害。再这么下去，咱们连防守城墙的人都不够用的。是啊，队长，咱们2队人数本来就最少，现在又接连损失古青和古远等人，接下来还怎么抵御村外那些怪物？除了白天的城外巡逻防御，额外还要点火守街。我已经半个月没睡过一个好觉了。队长，要不咱们再招些新人吧？哎呀，哪有那么多新人给我们呀？村内除了你们这些青年，恐怕就只剩下一些孩子了。再说还有5级的境界，来我们民兵队也只是送死罢了。队长，要不咱们再招收几个降生者吧？我听说村内最近来了好几个品性不错的降生者，若是能培养起来。降生者？老山，你是不是脑子傻了？咱们2队可是坚决不收降生者的。难道你忘了之前发生的事？嘿，顾小六，一边一棒子把人都打死。降生者有好有坏，降生者和我们不同，他们只要击杀怪物就能升级，短时间就能培育起来，而且被击杀的怪物还会掉落高品质材料。我可听说3队的队长古蛮就喜欢带着降生者杀妖，短1周他就靠着降生者收集了不少锻造灵气的材料，恐怕再过不久他就能拥有第2件灵气，把咱们2队给顶替下去了。什么顶替2队？古山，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算盘。最近你家附近来了个降生者，是不是他想进民兵队的？我看你是收了人家的好处。去你妈的顾小六，你血口喷人！闭嘴，都别吵了，把伤员抬回去，召集所有队员，我有话要说。你在古潭村还没有住所，院内那处柴房便留给你居住吧。不过我腿脚不便，你每天早晨要帮我从村东挑2桶井水来。多谢古大哥，你放心，明天一早我就去挑水。这些被褥你先用着。古大哥，你真是个好人。天启世界的外骨就像游戏里的技能，威力巨大，不知道古大哥有没有？永强队长，别叫我队长，我腿瘸了，早就不是你队长了。你小子不好好管理你的2队，来我这里做什么？永强哥，我听说你家中来了个降生者，又是古河乡老推荐给你的。那老头子经常干这种事，我都习惯了。这个月已经是第3个了。那这降生者品性如何？天赋怎么样啊？怎么你们民兵队如此缺人，连一个新的降生者都要收？还有，我不是听说你们2队不要降生者吗？哎呀，永强哥，我实话和你说，今天我们2队在城外又折损了2人，短时间他们怕是没办法巡逻做事。有队员说，最近村内陆续来了一些降生者，我便想来看看有没有合适的。不合适，他才过来2日，去你们民兵队就只有一个死字。至于以后适不适合，我再观察观察吧。这次应该能抽个好天赋了吧？恭喜您抽到白色天赋天命孤星。又是白色天赋天命孤星，遭遇危险事件比常人多出数倍，与交好之人惨死概率增加，但危机伴随福运，有规律在福运中获得命运奖励。这什么玩意儿？减益大于增益，简直是垃圾天赋。
在我们古潭村一味的砍柴，可没办法保证你的安全。你是降生者，需要历练。我见你这几日能耐下性子来砍柴，是个稳重的人。你可愿意去民兵队帮忙啊？去民兵队帮忙？顾大哥，民兵队不是只招收5级以上的队员吗？不是加入民兵队，而是去民兵队帮忙。你也知道，你们降生者特殊，只要击杀妖物和鬼灵，就能掉落特殊的道具。让你去民兵队帮忙，就是辅助他们击杀妖物和鬼灵，而你呀，也能获得成长的经验值。你放心，你目前实力低，让你过去只是帮忙击杀，不是冲在最前面。而且民兵队啊，会派遣人员保护你，不会让你受到伤害的。你似乎有些稳重过头了，跟我认识的降生者很不一样。你若是愿意过去，我可以考虑将我那套外功交给你。外功？顾大哥，你的外功是阳焰刀法，是我10年前在天水城学来的刀法外功，威力极大。不过我曾经答应过我的师傅，非天赋出众者不能传授。你若是能在半个月的时间内晋升到4级，我便将阳焰刀法交给你。好，顾大哥，我答应去民兵队帮忙。你这小子真是不见兔子不撒鹰啊！这些术是阳术，乃是特殊术种，将其树叶涂抹在眼睛上，能在夜间看到鬼灵的气息，它散发的气味也能驱散部分鬼灵。永强大哥，人我带过来了，就交给你们了，要保护好村子，别让我失望。你就是青山不老，怎么取了个如此古怪的名字？顾队长，您叫我青山就行。行，青山，随我进来吧。小兄弟，你多少级了？也是来民兵队帮忙的。我叫杜孤峰，认识一下。青山不老，刚来古潭村的新人。新人可没资格来这里。看来青山兄弟，你运气不错。郭甲，好了，你们能被推荐来，品性都是被认可的。我也不做考核了，以后啊，你们2个便都是我们民兵2队的预备成员了。虽然你们实力不强，你们一个是4级，一个是1级。1级？哦，这小子真走运，1级就能进民兵队。我们2队目前执勤日是每月的单日份，我白日城外防守，我夜间村内巡逻。当然，你们目前等级太低，夜间就不安排你们了。我对你们的要求不高，听话认真，不做危害古潭村的事就可。若是表现出众，每月村内下发的血石，你们也同样有份额。血石可以增加属性，突破4级到5级的评价。队长，真有血石？要什么样的表现条件才可以啊？也不难，每个月伏击击杀5只妖兽或者鬼灵便可。好，多谢队长。今天是双日，1队和3队执勤，其中1队的队长是古烈海，我们古潭村乡老之下的最强者。距离我们古潭村最近的村落叫河仙村，隔着3座大山，约有50里的路途。别看距离不远，但这一路上妖物数不胜数，危机四伏。你们有什么想问的？队长，我之前听古大哥说过天水城，不知道是什么地方。天水城？永强哥竟然和你说这个，看来他是准备把阳焰刀法交给你啊！天水城是人类聚集的大城池，是我们人类真正的依靠。我们这些民兵队队长在入职之前，按照规矩都要前往天水城的。不过对你来说还是太遥远了，就不多说了。青山兄弟，你真是新人？我是1级，等级还能有奖。那看来青山兄弟不一般啊！以后啊，咱们看来是同个民兵队的成员了，大家互相帮助，互相成长。好，没问题。今天是刷新天赋的好日子，竟然摇出了宝物感应。自从固定了骨骼精气，一直在刷白色天赋，终于有个绿色的了，希望别白费力气。这是什么？毁石，成长魂器。魂器还是成长型的，这东西能感应鬼灵。古城虎队长说过，鬼灵难以觉察，非常危险。要是他能感应鬼灵，那安全性不是大大提高。不过魂器是什么？没搞清楚之前，不能贸然绑定。干什么的？我是民兵2队预备成员青山不老，来兑换物品。这是谁的住处？降生者来宝库兑换什么东西？您是古元乡老？是我，降生者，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青山不倒，来此时想将妖血兑换成贡献值，然后再兑换些有用的东西。看气味，应该是鬼妖掉落的妖血，灵性很足，但品质差了点，能兑换33个贡献点。这羊皮卷是宝库中能兑换的图录，你仔细看看。若是需要兑换宝物，就和我说。妖皮全身护具、金刚剑，这些武器防具不错，但最想要的是能加力量的红心果，可需要300贡献点。
33点能换的真不多啊！有了，急速护符，能加敏捷、逃命用。上次遭遇鬼怪，就是靠跑得快才活下来的。我要兑换一个急速护符。急速护符，好，兑换成功。你还剩下3点贡献值，需要兑换什么吗？兑换成铜钱吧。铜钱，你贡献点100文，你可兑换300文。有了这300文，就不用每天砍柴了，能吃点好的。加入民兵队还有补贴，以后应该不会为钱发愁了。古元香老，冒昧问一句，魂器是什么东西啊？魂器？你怎么会知道魂器？此物和灵气类似，但却是更高一档的存在。魂器能融于灵魂之中，不仅能对付妖物，有些魂器还专门能克制鬼灵。魂器极其稀少，价值也非常高昂。你若是拥有魂器，可来老朽这里兑换。届时羊皮卷上的东西随你挑选。您说笑了，我怎么会拥有魂器？只是听别人提起过，这才好奇打探一下。比灵器还高一档，那件鬼石居然如此珍贵，绿色挖宝天赋果然非同一般。发生了什么？难道又有妖物进村了？古城湖那边给你安排了住处，你既然去了民兵队，以后啊就住到那边吧。多谢古大哥你这段时间的照顾，那我过去了。去吧，等你等级达到4级，再来我这里学习艳阳刀法。青山兄弟，你来了。来了。队长呢？去城墙外围巡查了。昨天守村的3队说听到了附近有噬心狼的叫声，队长不放心，带了几个兄弟去那边看看。青山来了，不错，挺准时的。队长，在城墙附近处理尸体，散发的血腥味儿，会不会引来附近的妖物？妖物？我正希望他们能来。况且咱们古潭村附近的妖物都很聪明。前些年我们用普通动物的血肉，曾引来一批妖物进行绞杀，但那次过后，这种行为就只能调到等级低、智慧低的妖物。队长，有噬心狼的踪迹。队长，要出手吗？不着急，先等等。对付狼这种畜生，必须要比他们还有耐心。都回到各自的岗位，注意噬心狼的动向。噬心狼这种妖物欺软怕硬，若是不出所料，这几日他们都会在古潭村附近寻觅机会，然后进攻。队长，发生了什么？这几个小子遭上午那2头噬心狼偷袭，还好我赶来的及时，没出人命。青山，你来的正好。上午那2头噬心狼见了血，怕是按耐不住了，很可能会在下午或者晚上溜进村。我打算马上对他动手。行，队长，你怎么说我就怎么做。你放心，前面不会让你对付噬心狼，只需要你在最后时刻帮我宰了那2只畜生。吴山，你回村取些东西，其他人跟我走。别担心，这地方我前阵子刚清理过，白天没什么危险。这可是个好地方，地势凹陷，又有泥潭，若是能将噬心狼引来，我们再从四面伏击，就不怕那2头畜生逃了。队长，那噬心狼聪明，不弱人质，恐怕没那么容易被引来吧？我打算弄点他们忍受不了的诱惑，只是要冒点风险。队长，去来了。古元香老让你小心些。除此之外，他还给了我一张神符，以防万一，说从你身上扣贡献点。这神符比我昨天兑换的极速护符好太多了。血石1颗要2点贡献点，眼前这6颗中，价值600贡献点。古城虎真是下了血本。青山，给你，先用去生水消消气味，别等会儿让噬心狼闻出端倪来。那队长呢？不用管他，血石那么贵重，队长要在下面看着才行，不然让附近的动物们给吃了，那就功亏一篑了。队长在下面，那噬心狼还会上钩吗？这你就不知道了。咱们队长有一门屏息术，发动后气息全无，如同死尸，再用泥土包裹全身，那噬心狼就闻不出啥了。好胆，还真的来了！吴山，你们可出来帮忙！青山，你才1级，若是被噬心狼盯上，我可护不住你。为了安全起见，咱们还是听到信号再出去吧。古河说的有道理。老子忍了这么久的恶臭，将你们引来，怎么能如此轻易让你们这2头畜生跑了？青山，快出来帮忙！都给你对着狼脖附近砍杀！这刀比古蛮的惊风长剑还要重许多。你击杀了9级噬心狼，获得了70点经验值。2件掉落物，运气不错。
畜生，当着我的面还敢行凶！炎阳斗法！青山小子，快来！噬心狼图册，这东西使用后，我就能像游戏里的探查术一样查看噬心狼的等级、气血之类的属性了。难怪我之前无法检测怪物的状态，原来是需要打出对应的妖物图册。可惜了，若是今天能出2件绿色品质的妖兽材料，或许只要1周时间，我就能凑齐锻造1件灵气所需的材料了。到时候啊，也能去古蛮那小子面前炫耀一番。青山，按照先前说的，若是掉落单数，我用贡献点补偿给你；至于双数，你分一半。你选吧，要哪2件？对我价值最高的，无疑是绿色品质的噬心狼心脏和噬心狼图册。但此次出力最多的是队长，我不能把最贵重的都拿走。队长，我要妖血和图册。好，降生者就是好啊，没怎么出力就能获得2件掉落物。他们拼死拼活，却1件宝贝拿不到，但没有灵液。即便我们得到2具完整的噬心狼尸体，也没办法得到狼尸上的材料。是啊，妖物死后，尸体上残留的妖力会迅速扩散，污染整具尸体，而且其中精华也会逐渐流失。整个古潭村，据说只有村长才有解剖妖物的手艺，能现杀现宰。若没有降生者，我们费力也得不到什么好东西。好了，野外不是久留之地，把这里收拾一下，我们赶快回村。玩家青山报道发现噬心狼图册，是否解封？解封后，玩家拥有查阅噬心狼属性的能力。解封。别看了，降生者的手段我们是学不来的，赶紧动身。什么声音？不好，是渗压！渗压？那可是10级的大妖。古队长说过，这种妖物出生便是10级，妖力充沛，是我们整个民兵队加起来都对付不了的存在。该死，肯定是刚才的血尸气味把他给引过来了。10级大妖，我们死定了！跑！所有人散开跑，能活一个是一个。抓紧了！我操！耳膜破了，这渗压的声音杀伤力也太大了，轻轻一射就掉了我快1半的血，不愧是10级大妖。都他娘的快回村去叫人，老子一个人拖不了太久。队长，干脆把血石扔了吧。厉害，大队长！大队长来了，队长有救了！真火，留下他，不然后患无穷。放心，这畜生跑不了。小子，我带你去杀妖。我操！结束了。厉害，还好你来得及时，不然老哥我今天怕是要栽了。你有镇妖神符，舍不得用，快谁啊？嘿嘿，神符都是赊的，能不用最好不用。不过今天收获不小，除了2头噬心狼，还宰了1只大妖。青山，今天你小子发大财，别的降生者可没你这福分。改天请我们吃饭。多谢2位队长，一切好说。刚才险象环生，但结果不错，又有1只妖物能杀，就是不知道10级大妖能爆出什么好东西。你击杀了10级渗压，获得了100点经验值。100点经验，比9级噬心狼高多了。我的经验已经300点了，足够升2级。但刘红日记里说越级杀怪有经验增幅，现在升级不划算。不过差点被渗压吼死，我生命值太低了，得想办法弄些保命的手段。3件绿色掉落物，竟然还有妖术！不错，运气挺好，咱们正好3人，不如1人1件。厉害，你小子可别让我食言，青山那份我可是之前就答应好的。击杀渗压，我们3人都有出力，1人1件确实没问题。不过这3件掉落物有2件是我急需的，你叫青山是吧？你能否把你那份让给我？我可以给你一份补偿。补偿？这3件我都想要，尤其是那枚妖术圣衣，价值不菲。你是想要妖术？大队长，什么是妖术？我们降生者能使用吗？可以用，但代价颇大。妖术和我们人类的外功一样，只是妖物专属能力。我们人类若是催动妖术，通常需要双倍的气血，而且妖术用多了会逐渐妖化，最后变得人不人妖不妖。这样，你放弃这次分配权，然后加入我们一队，我的外功可以直接传授给你。哎，厉害！你小子别当我面挖人呐！我们队中可就2个降生者，你要去了，我怎么办？再说，永强大哥曾答应过青山，只要到了4级，便能得到他传授的炎阳刀法。炎阳刀法确实不错，不过我传授的外功是绿色品质的攻术，比炎阳刀法更胜一筹，在品质上也能弥补你想要的妖术渗阴。除此之外，我看你还缺一件武器。我曾经用过一把雄金大弓，虽然不入灵气之列，但也是价值颇高的兵器。你若答应我，除了我的攻术外功，我再把雄金大弓送你。当然，是否改换民兵队也全看你的意思。攻术外功，雄金大弓，我心动了。大队长，我同意和你交换，不过你说的外力
传授外功耗时不短，我没时间亲自教你。不过我有外功原本，对你们降生者来说可以直接使用。外功原本厉害，你小子疯了！真让他学了，原本可就消失了。这妖术肾阴也是原本，一换一，谁也不亏。东西给你，至于是否来一对，你自己决定。天星剑术绿，稀少的人类外功，以感悟天上星辰而创造出的剑术，将气血灌入剑矢中，可百分比提升剑矢的伤害。连续射出第7剑，可引爆先前6剑所叠加的伤害。天星剑术率已经学习，该原本消失。气血值才8.5，这招天星剑术差不多只能射出8剑，看来以后得想办法提升气血才行。看来想用这把弓，至少要提升到4、5级，把力量加上去才行。兄弟，新来的，以前练过功吗？没，刚接触。好，那我先教你点基础。咱们传统功无非2种射法，地中海式和扳指式。天星剑术。喂，林老弟，你这力量可以呀，40磅的弓都能射出这个深度，天赋不错。兄弟，听说你从大队那儿换到了一本绿色品质的弓术外功，卖给我，我出大价钱。不好意思，已经学了。哎呀，可惜了，太可惜了，我做梦都想要那本外功啊！青山兄弟，看你还没升级，是想卡级多拿点经验吧？你这消息对我太重要了，老哥也不让你吃亏，我卖你一个消息。什么消息？在咱们古潭村西南方向有处山谷，那里有5级的尸怪，杀了能爆外功。老哥，我这本轻功就是在那儿爆出来的。爆外功的山谷？没错，我们有个队，大佬带队刷。不过老弟，你现在等级太低，等你到了4、5级，我保证带你入队，到时候人人都有外功拿。多谢独孤老哥，等我级别够了再来找你。香老这是跟人打架了。小子，要换什么？古岩香老，我兑换这个，再换500铜币，41点贡献值，这是5两银子，省得你拿一堆铜钱。还差1半的贡献点，必须尽快弄到手。小子，上次忘了说，魂器有好有坏，有些善于蛊惑人心，你若遇到，千万警惕。蛊惑人心？魂器还有自己的意识？香老说笑了，魂器那么贵重的东西，我怎么会有？没有最好，看到你小子我就烦，滚滚滚！昨天的事我听说了，你表现得很不错。多谢永强大哥。这弓箭在我这儿就是个摆设，你拿去用。不过等你4级后，还是要抽时间来我这学习艳阳刀法。艳阳刀法？没错，我这刀法虽然品质没天星弓术高，但在整个古潭村呢，可是少数能对鬼灵造成伤害的外功。还能对付鬼灵？永强大哥放心，我一定用心选。大哥，嘿，大哥，你是地球玩家吗？不是。或是外星人？外星人？先看看属性面板，竟然有2点熟练度，难道在现实中练习，游戏力也会增加？我又发现了一个不得了的秘密。气血值又见底了，恢复太慢。这样下去，升到2级要1个多月，太久了。古贺大哥，怎么才能快速恢复气血值？最好的办法是提升等级，增加气血上限，或者多吃些像血石那样的宝物。青山，你去找古云香老，他擅长炼制药剂，有一种药剂能快速回血。药剂？宝库里总没有。古云香老和古元香老不对付，他这东西从不放宝库卖。古元那老东西真他妈黑！队长，怎么了？昨天射的血石，今天想还回去，他说脏了，非要我买下来，一来一回，亏大了。算了，这血石我一个人吃不完，兄弟们见者有份，1人1小块。多谢队长，队长大气。
气血值增加了2点，现在是10.5了，看来可以先用贡献鸟血石。来，咱们先进青山，这顿饭可是青山请的。青山老弟啊，听说今天队长发血石了，你怎么不叫我呀？你这又有外公又有血石，老哥我还一穷二白呢。下次一定。是时候绑定这个魂器了。成功绑定成长魂器鬼石，精神加1。精神加1，竟然是特殊属性。3日冷却刷新，先用宝物感应看看。治疗类型的果实，不错。1颗备用，2颗拿去兑换买点血石。今天运气不错，希望能再来个好天赋。抽取到蓝色天赋，鲜血汲取。蓝色天赋。鲜血汲取，通过击杀携带鲜血的生物，可汲取鲜血能量，永久转化为生命值。汲取上限1000次。成长性天赋，永久增加生命值，就是不知道一次能加多少。都给我盯紧点儿，别让妖物溜进村子。青山，你可算能歇了，我今天啥也没干，闷死了。正好，我有点事要去办。你击杀了一只普通的鸡，无经验加成。天赋鲜血汲取激活，获得0.8点永久生命值。天赋鲜血汲取激活，获得0.8点永久生命值。看来加成和生物体积有关，得找个大家伙试试。降生者我见多了，要来我这杀猪还倒给我钱的，你小子是第一个。只想借李屠夫的宝地一用。行，看在你是民兵队的份上，就让你试试。长生，出来干活，去猪圈前头出来。师傅，早上不是刚杀过吗？怎么又……废什么话，让你去你就去。小子，可就剩一口气了，动手吧。天赋鲜血汲取激活，获得1.4点永久生命值。果然，生物越大，加成越多。兄弟，我叫秦长生，你也是降生者吧？杀这些普通家畜可不加经验啊。青山不老。青山兄弟，我在村里待了3、4个月了，没见过你啊。3、4个月？那你多少级了？才1级。这游戏能真死人，我可不敢出村，每天就跟着师傅去杀猪，保命要紧。那你留在这里做什么？赚钱，我可是个游戏商人，兄弟，这是我海外的卡号，游戏道具、讯息、银钱、外公，只要有钱，我都能给你弄来。外公什么价？我这有本玄龟功，能加体质，一口价300万，还有我师傅的杀猪刀法，包教包会500万。500万，这么贵？我这刀法可是白色品质里的极品，对妖物有伤害加成，500万只低不高。那银钱和血石呢？银钱1两1万块，血石搞不来，那是民兵队的管控资源。兄弟，你要是能弄到，我高价收。你这要啥没啥？老哥，你要的东西太高级了。哎，对了，我知道村外有个地方能报外公，消息便宜卖你。你说的是西南的山谷？那消息早烂大街了。嘿，现在的新人都这么精明吗？老板，我希望能亲手宰杀活牛，数量可能有点大，大概1000头。1000头？这只要钱到位，没问题。天赋鲜血汲取激活，获得1.6点永久生命值。一头活牛能提供1.6生命值，比猪要高，只宰牛效率更高。民兵队的信号弹，有鬼灵入侵。鬼灵杀人于无形，我现在实力太弱，去了也是送死，保命要紧。队长，什么情况？昨夜有鬼灵入村，吸食了10几个村民的精气，还有一个3队的民兵成员也死了。刷到鬼灵了吗？没有，他能藏于阴影，极其善于躲藏。乡老们说，今晚还会有大行动。队长，我们学的外功能对鬼灵造成伤害吗？大部分不行，只有少数几种，像阴阳刀法、祭灵术，还有村长的绝学外功才行。当然，用神符也能伤到他们。我听永强说要传你阴阳刀法，你既然开启了气血值，就早点学吧，有个自保之力。不过气血值低了，也发挥不出威力啊。知道了，队长，
鬼灵入村，古潭村不再安全。我现在才1级，根本没有自保之力，不能再攒经验了。力量14，敏捷10。升级后安全感提升了不少，现在该回到现实世界继续提升生命值了。一哥，我最近要外出一趟，估计半个月后才回来，这段时间就别联系我了。刘波现在已经被官方招安了吧？看来这游戏的影响力远超我的想象。爽哥，到了京城总队要进行什么样的培训啊？我们会不会不合格啊？放心，你们审核没大问题，到那边就是进行相关培训，考核也只是走个过场，别担心。等你到了京城，会了解更多关于天启游戏的奥秘。那就好。爽哥，那咱们这一走，队里不就剩下张队长一个人了吗？万一发生特殊事件，不用担心，临河市目前很平静。我把你们送到京城后，很快就会赶回来的。老周啊，你别闷闷不乐的，你儿子的事儿，我保证总部有相关信息，到时候一定能找到杀害你儿子的凶手。好。这位周大叔死了儿子，我死了老爸，都和天启世界有关。赵爽说我爸是中毒身亡，可他能炼制灵气，还是村长徒弟，身边还有民兵队保护，怎会死于区区6级鸟蛇？这里面必有隐情。这次去京城培训，听说有个教官是大渔村的降生者，或许能从他那里查到真相。老弟啊，你这杀牛不会杀出事儿吧？要是工作压力太大，就去医院看看。朱哥说笑了。天启游戏的相关信息还是太少了，之前那个卖激活码的帖子也不见了，不知道卖出去了没有。他们还在熬夜打金，叮嘱他们劳逸结合，发个红包鼓励一下。靠山村镇有野猪也正常。吃人啊！有野猪下山吃人啊！救命啊！什么情况？我刚醒。老板，外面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刚才谁喊的救命？听声音是老姜吧？他不是喜欢野钓吗？动静好像是从马路边的水塘那里传过来的。现在怎么没动静了？不会是落水了吧？老姜，你在吗？走走，咱们这么多人，一起过去看看。这野猪怎么那么大？从山上跑下来的？这野猪竟然有2米高，最关键的是，它的瞳孔是红色的。队长古生虎说过，妖物与普通动物的区别就是眼睛生有异色，多为诡异的绿色和血腥的红色。现实世界怎么会出现天启世界的妖物？野猪红色的眼睛，这莫非是害猪？独孤峰之前杀的妖物害猪，就是体型巨大、红眼、血食人肉。这野猪吃的好像是人，地上躺着的是不是老姜啊？这是什么怪物啊！快报警，让警察来抓！我在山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野猪，还是红眼睛的，是不是变异了？快跑快跑！这东西冲过来，我们可拦不住！别慌，咱们一起用铁锹敲击。这畜生见我们人多，不一定敢过来。都回院子打电话，让家里人躲好，别出来！快报警，就说有巨型红眼野猪进村吃人了。林大爷，我刚报过警了，再报一遍，让他们带枪，不能用麻醉枪。这野猪怕是变异了，已经吃了2个人，必须用枪灭掉。这头野猪，我确定就是天启世界5级的妖物害猪。害猪是如何来到现实世界的？若是有一日鬼妖、噬心狼甚至鬼灵也出现在现实世界，那又该如何？看来随着天启世界的出现，现实世界已经不再安全了。哪个报的警？到底什么情况？同志，是我报的警，刚才就在那边路上，一头怪物吃了2个人。怪老姜，你具体说说。一头野猪比牛还大，2米多高，眼睛是血红色的，在路上啃食老姜他们的尸体。2米高，红色的眼睛，去事发地看看。队长，发现大量血迹，但尸体不见了，地面有巨大的蹄印，初步判断不像是普通野猪。老姜，你再确认一次，那头野猪的眼睛确定是红色的？千真万确，我们几10号人都看到了，血红的，吓死人！报告张局，林家村出现疑似妖物踪迹，特征为巨型野猪，红瞳。对，目击者众多，已出现2名受害者，请求支援。红瞳巨猪是海主，命令特殊行动队集结，领取实弹，5分钟后出发离家村。听说了吗？老姜的尸体在山沟里找到了，内脏都被掏空了，太惨了。还有小刘，估计是第一个过去的，也被咬死了。年轻人还没结婚呢。各单位注意，确认目标是否彻底死亡。报告张队，目标已确认死亡。很好，把尸体带回去。幸好只是在市郊，伤亡不大。这也是临河市首例天启妖兽入侵案，总算有理由向上面申请更多正式编制了。现实世界的危机越来越强，必须尽快提升实力。可是贡献点用完了，气血直上不去，剑术也练不快。青山老弟，好消息，村里要组建第5民兵队，专门由咱们这些玩家组成。独孤老哥，消息可靠吗？当然，我一队的朋友从大队长古烈海那儿亲口听说的。据说啊，这次是村长和3位乡老共同决定的，要对我们进行重点培养。重点培养？怕不是当成炮灰吧？怎么个培养法？据说会有乡老亲自带领我们去杀妖升级。你想想，乡老那是什么级别的高手，带我们飞啊！乡老亲自带队，这手笔也太大了。
怎么样，动心了吧？这可是快速升级的好机会，我肯定是要去的。你呢？好，算我一个。你消息都灵通，你想救五队可以，但事情没你想的那么简单。队长，此话怎讲？乡老们确实会统一管理你们，但不是直接带你们升级，而是先传授你们对付妖物和在荒野生存的知识，之后会挑选天资好的人传授绘制神符或者炼制巫药的技能。神符有巫药，队长，这和10级后的职业有关。你小子脑子转得快，没错，升到10级后，你们会遇到瓶颈，需要转职才能继续变强。天极大陆共有4大职业：武者、巫师、神嗣和序列者。那古云香老会制佛就是神嗣，古云香老会制药就是巫师。不错，那武者和序列者呢？哪种职业更强？我不知道，我们村只有神嗣的传承。古云香老也是早年在外游历，侥幸转职成的巫师。队长，你们既然到了10级，为什么不转职成神嗣呢？没那么容易，我们村的人呢，出生时就要接受神庙的检测，有天赋的才能成为神嗣，没天赋的一辈子都不行。我们这些人呢，都没那个天赋。原来转职还有天赋限制。其实我们都想成为武者，转职武者最简单，只要有5到10杯，气血充沛就有机会领悟。可惜啊，通往有5到10杯的天水城的路早就断了。4大职业，神嗣需要天赋，巫师和序列者传承神秘，只有武者。看来想要快速变强，这一条路也并不平坦。你小子不是要问5队的事吗？怎么扯到职业级上去了？想加入民兵5队，最关键的是你能否接受入队契约。契约？队长，进入5队还要签订契约？自然，5队会由乡老带队去荒野中猎杀妖物，帮你们降生者快速升级，但此行消耗巨大，所以参与者都要签订契约，1年之内必须留在古潭村效力。1年？太久了。我有万能天赋，升级速度不会慢，被困在这里1年，得不偿失。队长，必须要签吗？必须。村子庇护你们，也需要你们的回报。去荒野猎杀妖物，消耗的资源不是小数目。我懂了，多谢队长提醒。既然如此，我还是不去了。好，我也觉得5队不适合你，外出冒险，出生入死，哪有在我们2队安稳呢？平日里守守城门，杀些落单的妖物就行。既然兄弟，民兵5队待遇这么好，你怎么没去报名啊？你不也没去？我不行啊，等级低，没天赋，哪像兄弟你啊，1级就进了民兵队，只要到5级，妥妥的核心成员。你调查过我？我是游戏商人嘛，咱们村高玩就那么几个，随便问问就知道了。兄弟，你以后啊，肯定是顶尖高手。行了，话说咱们村玩家不少，你都认识啊？大半都熟，你看那后排几个都是新来的。咱们村总共不到50个玩家，有我这种生活玩家，也有独狼，还有5、6个8级以上的大佬。那整个天启大陆像这样的村子有多少？这谁知道，官方都没公布过。所有报名者跟我去神庙进行第1轮筛选。这就走了？去神庙干嘛？我还想看怎么选拔呢。在神庙进行第1轮筛选，刷掉大部分人。哎呀，这要是真没选上，可就是一步登天了。一步登天，或许吧。这就选完了？传说中的5队就我们4个？老哥，我叫王子龙，你也是地球人吧？原来是民兵队的高手啊！看来我们这些新人只是补充啊。俺是朱强，1队的。3队钱多多，以后大家就是队友了。虽然要签1年的契约，但能快速升到10级，值了。欢迎各位加入民兵5队，在这里你们会得到最快的成长，也会面临最残酷的战斗。古潭村的未来就拜托各位了。大队长，我想用几颗果子换点血石。哦，什么果子？拿来看看。竟然是烧红果，运气不错。这样，你别进宝库了，我跟你换。放心，不坑你。1颗果子换2两血石，3颗我全要了。你要是进宝库，3颗能换出1两，就算古岩的老东西发善心了。1颗2两，3颗就是6两，赚大了。好，大队长，我换。以后有宝贝直接来找我，我保证比古岩的老东西给的价格公道。吴烈海，你又在背后编排老夫什么？乡老说笑，您听差了。你就是青山不老，确实只在前期有用。小子，我这里有各种保命的职业级神符，你若有真正的宝贝，可以来我这儿换。大队长，职业级神符是能真正击杀10级以上妖物的宝贝。上次我们用的镇妖神符就是半成品，不过价值连城，那老东西多半是在吊你胃口。好吧，真正的宝贝，他
制的难道是魂器？可惜那枚鬼石已经被我用掉了。我说林兄弟啊，你3天就把我这个月的份额全杀完了，再杀得加钱了啊！加多少？15万，我帮你从别的地方调牛。成交。1714点生命值，安全感瞬间拉满。现在再遇到大妖神牙，他叫破喉咙也杀不死我。丁，抽取到绿色天赋杀妖者，增加20%伤害，好东西，但是会强制吸引仇恨。不行，我现在虽然血厚，但命只有1条，不能了。鬼灵还藏在村里，白天虽然安全，但绝不能掉以轻心。神符，是神符和向老赶来了。太好了，雷霆神符，这下鬼灵该灰飞烟灭了。就算是职业级鬼灵，也受不起雷霆的攻击。乡老，鬼灵没了，这几日终于能睡个好觉了。乡老，怎么还愁眉苦脸的？一般的职业级鬼灵都扛不住你的雷霆神符攻击，难道你还怕这影鬼没死啊？是啊，这影鬼惧怕阳光，说明还不到职业级。职业级之下，一道雷霆说什么也给打死。刚才的影鬼主体确实死了，不过我怀疑这东西还有其他主体，或者说藏在这扶风楼内部的本来就是影鬼的一道主体。怎么可能？鬼灵再厉害也不能有多道主体吧？好了，不管影鬼死还是没死，短时间内我们古潭村的鬼患算是结束了。不过你们民兵队还是不能松懈，每日勤劳些巡逻，不要让妖物和鬼灵再混入村中。小伙，你今天竟然能找到鬼灵的藏身地，不错，算你一大功劳。多谢乡老，今天能发现影鬼全靠你意，可不能让别人抢走这个好苗子。青山，你今天立了大功，打算要什么？血石还是外功啊？队长，我看你捡了不少灵鬼灰烬，能否分我一些？血石暂时不缺，外功也没时间练，不如要些鬼灵灰烬，试试鬼石魂器。鬼灵灰烬，行，我这都给你了，还有先前给你的护符，你也留着防身吧。多谢队长，好好保护你自己，你感应鬼灵的能力太过重要，千万别有什么闪失。青山，听说你练了许久的功，来，站远一点，用弓箭试一试。好。哈哈，青山，你这力气不够啊！应该对着脖颈射，害猪的脑子非常坚硬。是啊，青山，射脖子或者射心脏。现实中这剑能穿透人体，对付妖物却连皮都差点穿不透。丁，你击杀了6级害猪，获得了30点经验值，可惜只增加了30经验值。丁，你击杀了3级害猪，获得了10点经验值。如今有害猪和噬心老洞策，总算拥有探查妖兽属性和状态的能力了。顾成虎似乎非常想把他的等级堆上去。我听说5队的降生者已经开始尝试外出杀妖了，你小子竟然放弃直升10级的机会，而留在我们2队，我作为队长自然不能让你吃亏，说什么也要把你升到10级才是。他肯定是因为我能感应鬼灵才这么帮我，不过现在有平一股真是王八蛋，有个大高手杀妖，自己不尾刀可太爽了。照这个速度，恐怕需要小半年，或许更久的时间才能升到10级。要是能有源源不断的刷怪地点就好了。对了，独孤峰说过，西南方向的山谷那里有石怪，且等级不高，还有几率掉入外宫。队长，我听说有个古坟山谷。古坟山谷，那里是古潭村历代民兵战士的埋尸之地，但自从那里被一只鬼灵寄居，谷内尸体异变，古潭村就不再将民兵尸体埋在那里了。你想去古坟山谷练级，也不是不可以。队长，真的可以啊？可以，你应该是从民兵5队那里听说的消息吧？如今他们都在古坟山谷练级。队长，我还真不知道此事，我只是觉得现在提升等级的速度太慢。行了，民兵5队的降生者可以去，那带你去也不是不行。不过青山呐，你若是提升到了10级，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忙。队长，您说。我被困在10级已有数年了，我想要晋升武者，必须前往天水城寻找武道石碑。天水城距离咱们古潭村路途遥远，一路上妖物和鬼灵都有。妖物有形，容易防御，但鬼灵攻击手段多样，实难提防。我需要你到时候加入我们，同我们一起前往天水城。古潭村是新手村，天水城就是新手村之外的地图，反正到了10级也要去，有个高手带正好。队长，你说我们到时候难道会有很多人？自然，如果不出差错的话，顾马安和我会负责带队，然后是民兵5队的部分成员。所以培养民兵5队也是为了去寻找天水城？有这方面的原因。好了，古坟山谷虽然对我来说没什么危险，但对你来说还是有莫大的凶险。你今天好好休息一番，明早我带你去古坟山谷练级。是，队长。
不知不觉接触天启世界快3周了，等级还是3级。明日股份山谷顺利的话，应该能迅速提升。刘波那小子自从去了京城就没消息，不知道他怎么样了。要是能打听到官方情报就好了。喂妈，你放心，我刚到公寓，房间还挺大的，租金也不贵。我旁边的房间一直没人住，这是有新人搬进来了。不错，是个漂亮的妹子。嘿，你好，我叫刘雨倩，真是个怪人。可真累啊，但总算干完活了。接下来吃饭，填饱我的小肚子。这怪人邻居还挺好看的。你好，我叫刘雨倩，住你隔壁，今天刚搬过来。你好，我叫林毅。林大哥好，麻烦以后多多照顾。这个叫刘雨熙的女毕业生很外向，话多，充满年轻人的活力。不过现在的心思都在天启世界，对妹子没多大想法。谈女朋友太耗费精力和时间。自从接触天启世界，就一直没放弃在网上搜寻信息，直到昨天终于有所发现。这个外国游戏论坛是个成立没多久的小网站，大多帖子讨论 Steam 游戏，但我发现这些只是掩盖。小网站有不少隐藏很深的加密游戏帖，讨论内容全是天启世界，加密密码就是天启世界翻译后的英文。又出现鬼灵入侵现实的案件了。我记得上次发生好像是在北美，死了10几个人。楼上的，这次情况不一样。听说这次的鬼灵是职业级鬼灵，连当地政府都没办法解决，这事情至今还拖着呢。本人东京，我远远的去看过，那地方成了死地，进去一个死一个。政府已经将那片区域封锁，总感觉要世界末日了。天启游戏出现就是预兆，尽快在游戏内发展吧。谢楼打个广告，高价收天启世界的资源，用 BTB 交易，安全有保障，可私聊。还好我在中国，中国是个美丽的国家，目前安全得很。身在法国，刚参加完奥运会，也很安全。第一次出村得准备充分，包括以后让队长帮忙兑换吧。今天得抽个好天赋。我操，紫色天赋比鲜血汲取品质还高，幸亏没固化水星达人，这感觉刀仿佛有了生命，是身体的一部分。这小子刀法竟然如此娴熟，好刀法就是有点华而不实，没什么杀伤力。队长，不好意思啊，刚才情不自禁练刀，忘了时间。没事儿，不过青山呐，你小子刀法如此之好，怎么天天背着个破弓箭在练呢？说这紫色天赋能早点抽到，我早开始练刀了。好了，天意大晴，现在随我去古坟山谷嘛。队长，我能否先到永强大哥那儿将炎阳刀法给学来？学习炎阳刀法？青山呐，那刀法可不一样，难学难练。即便你在刀法上有天赋，想要今天学会啊，恐怕也没可能。试一试吧，队长。说今天学不会，那我就先放弃，以升级为主。临沂气血值有22点了，能发挥艳阳刀法的初步威力了。艳阳刀法主要分为施展刀法和运用气血值的技巧，二者艰难。我曾教导一名天赋不错的降生者，他用了半个月才学会。我希望你别用太多的时间。明白。好，接下来我先传授你完整的艳阳刀法。首先，用刀讲究基础姿势和握刀方式，两脚与肩同宽，身体微前倾，双膝微屈。好了，刚才我舞的是艳阳刀法一小段，你按照我传授你的技巧，先展示一段。好嘞。这完美复刻，甚至更标准，这就是天生刀者的威力。天才啊！用刀的不是天才。好，青山呐，没想到啊，你学刀天赋如此高。接下来我开始讲解后面的艳阳刀法，你注意听。丁，你已掌握炎阳刀法。炎阳刀法白等级2，直接2级了，天赋果然逆天。炎阳刀法白等级3，伤害直接翻倍了。看来功法等级越高，伤害威力才越可观。队长，民兵舞队训练的如何了？这我也不清楚，一直是古老4带队的。不过我听说有好几个降生者闹着要退出，可能训练环境太危险了吧？不是有乡老保护吗？怎么会有危险？你不懂古老4那东西的脾性，特别喜欢压榨人和辱骂人。他手下的民兵兄弟啊，都受不了他，更别说你们降生者了。古老4看来是个不好相处的人。王子龙是吧？尸怪已经被我引出来了，你躲在后面干什么？给我立马出去配合杀怪！畏畏缩缩，简直像个女人。还有钱多，掉落物品别着急放入背包，按照契约，这些是大家的。你小子要敢贪我一剑，我剁了你的手！封我无敌，名字倒是霸气，但你别鬼叫，不就是被挠了一下吗？要是把山谷内的尸怪都引出来，老子保证把你丢下，带着其他人逃跑。他奶奶的，简直乌合之众！我实在弄不清楚，乡老为何要培养你们这群降生者？按我说，就应该挑选能力强的、胆子大的。古老4，你再骂我们，我保证退出民兵队。
退你奶奶个腿儿！签了契约，你们就是古潭村的人，真敢退出，老子见你一次打你一次，直到杀了你为止。算了 ，NPC 真要追杀我们，没地方举报的，怂货！古老四，老远就听到你在骂人了。我看山谷内的尸怪还没引出来，你倒先把外面的妖物给引来了。古城虎，你不守着村子，来这里干什么？闲来无事，带着我们队的队员出来杀杀妖物。带降生者杀妖？你古城虎什么时候对降生者这么好了？要你管，你还是先管好你的民兵舞队吧，别等队员培养起来了，第一个寻你麻烦。这就不劳你操心了。降生者，你叫什么名字？青山不老。又是他娘的怪名字！你也是来杀尸怪的？是。好，有胆子，敢不敢和我们民兵舞队的成员比一比？要是你赢了，这本外功就是你的了。古老四，你又玩什么把戏啊？没什么把戏，就是想试试你们2队降生者的水平。古城虎，一句话，敢不敢比？先说比什么？自然是单人杀尸怪。独孤峰，你出来啊！我就你，磨蹭个屁！老子为了你这么多经验，是骡子是马，该出来溜溜了。老四队长，我才6级，对付5级的尸怪有点勉强吧？你怕什么？和你比，那个降生者恐怕连5级都没有。你要是赢了，这本极速步法就奖励给你。这本外功转手一卖就是几百万。老四队长，我愿意试一试。好，古城虎，怎么样？你以前的老队员都答应了，你敢不应战吗？青山，你有信心吗？5级的尸怪，以我现在的属性和3级的炎阳刀法，应该没问题。我的战力肯定比独孤峰强，没问题。行，我应下了。不过赌注小了点儿，我再加一点儿。老四，我用这2件绿色品质的妖兽材料赌你身上的神水，我赢了，神水归我；我输了，材料是你的。神水？你原来惦记着我这宝贝呢？独孤峰有把握赢吗？老四队长，我说没把握，您会取消吗？那个青山不老有绿色外功，我滚蛋！这场你必须赢，要是把我的神水输了，你以后就替我打工还债吧。行，古城虎就这么赌。兄弟，你挺拽啊！独孤峰的弓箭在我们队可是一绝，百发百中。青山大哥，加油！我们都想看古老四吃瘪。对了，尸怪是民兵尸体变的，弱点在脖子上，而且速度非常快，你小心。谢了，兄弟。好了，谁先来？让独孤峰先吧，我怕我们青山一动手，你们就直接认输了。笑话！独孤峰上，给你的老队长表现一下，记住，不准使用护符和药物。是。好大的力气！力量完全被压制。虽然独孤峰敏捷够高，能神躲反击，但这样下去，体力迟早会耗尽。这场比试他悬了。峰哥，你太厉害了，不愧是咱们5队的第2高手。他排名第2，那第1是谁？第1当然是未来的我啊！等我等级升上来，就是第1了。那胖子呢？他什么水平啊？王子龙，你说话小声点，老子耳朵没聋。钱哥，不好意思，我下次注意。还有你，别一口一个胖子，我叫钱多多。好的，胖子。怎么样？你的队员到了我手里，是不是脱胎换骨了？那是他本来底子就好，便宜你了。行了，别废话，让青山准备上场吧。要盾牌吗？有盾牌，稳妥点。不用了，队长，我有1把刀足矣。这小子果然有自信，艳阳刀法正好克制这种鬼东西。既然不要盾牌，那就别啰嗦了，快上！峰哥，你和青山大哥以前一个队的，他一般用什么武器？用弓箭，他应该会跟我一样，先远程消耗。我操，青山老弟这么猛的吗？比想象中要硬。这小子好熟练的刀法，厉害呀！青山老弟，光凭着刀法我就已经输了。既然如此，就试试炎阳刀法的威力吧。炎阳刀法，好你个古城虎！你早知道他学会了炎阳刀法，故意算计我。是你自己要赌的，难道还怪我？胡老四，你可别不认账！哼，他等级这么低，我看他能用出几刀。这1刀可砍不死尸怪，1刀不够，那2刀总是够的。好小子，这么让我失望啊！你绝对是我们古潭村100年难遇的战斗天才。青山是吧？来我们5队吧，我直接给你个副队长的职位，等我退了，你就是队长。抱歉，我是2队的人，无论是队长还是兄弟们都很照顾我，我没有换队的想法。好，青山，你放心，只要我古城虎在1天，你永远都是我2队的人。没去。
郭老四，我的神水呢？那东西我还能随身带着，回村再说，少不了你的。独孤峰，你输了，今天赌输的东西都算在你头上。老四队长，我别一副死了爹妈的样子，好好听话，认真升级，以后把我的赌债还上就行。还有你们这群菜鸡，都给我努力点儿！要是再让我发现谁出工不出力，老子就把你们全都丢进石坑里去！青山，刚才看你的表现，对付尸怪已经游刃有余了，之后啊，就由你来主攻。队长，刚才为了杀那只尸怪，我连用2刀炎阳刀法，气血值已经耗空了。要是真让我来杀，咱们一天杀不了几只。您是带我来练级的，讲究的是效率，我看还是按您之前的想法来吧。啊，你说的也有道理。这地方曾经被鬼灵占据过，所以成了尸怪的天地。我虽然对付尸怪轻松，但若是出现5只以上，我们头也不回的跑，记住了吗？记住了，队长。应该还有一口气，动手吧。队长，这尸油能换多少血石？尸油是制作灵火蜡烛的原材料，我们去天水城时有大用，你先留着。好，那我先收着。队长，我的炎阳刀法快升级了，今天先到这儿吧。好，青山，接下来1周多的时间我都不用值钱，你去多准备点物资。等会儿我们去古坟山谷，1周内就不回来了。1周不回来？队长，您不会是专门为了我？和你有些关系，但不大，主要是村里对武队的培养方式不满意，准备让我过去盯着。到时候我会和古老四换班，轮流培养他们。原来是这样，我怎么感觉队长是去打小报告了？你们2个怎么来了？村长怕你一个人忙不过来，让我来帮帮你，分担些压力。你放屁！顾成虎，你他娘的又打小报告！从小你就这样，狗改不了吃屎！别骂了，我懒得管你的破事，主要是带青山来升级。至于武队的人，你爱给不给？对了，你放在家里的神水我已经拿来了，反正已经是我的东西了。我这里可没你住的地方。不劳烦你，我带帐篷了。队长，你晚上一个人在这没事吧？放心，我有夜宿荒野的经历。再说，真有危险，吴老四他们还在旁边呢，不会有事的。行了，水和烙饼准备好了，吃完就出发。好的，队长。阵型都站不稳，还想去天水城？一群废物！看来村里是下定决心要借我们的力量去打通天水城的路了。队长，我好了。走。奇怪，尸怪都去哪儿了？走，应该是被我们和武队杀得差不多了。走，再往里深一点。三头，问题不大。青山，你在这里等我，我先把他们打残。队长，让我试试吧，我总不能一直躲在你后面，给我留一只。约好，速战速决。好小子，这炎阳刀法的精进速度快赶上我了。回力不错，就是我的力量属性是太弱了。队长，快看，这是什么？记载了尸怪种族、习性、弱点的图册，使用后可永久查看尸怪的状态、气血等属性。好东西，这下终于不用摸黑打怪了。这只等级高，我来。队长，让我来试试他的深浅。好大的力气，不过还在我的应付范围之内。青山等级太低，属性是硬伤，看来我得帮他一把。我那瓶神水或许该用在他身上。结束了。丁，你击杀了7级尸怪，获得40点经验值。适合锻造兵器的稀有材料。队长，是绿色材料，你要的东西。这是你一个人杀的，你自己留着。队长，这东西在我手里也是吃灰，不如给您提升实力，您变强了才能更好的带我。好小子，算我没看错人，我收下了。等等，青山，你的属性还是太低了，这东西对你有大用。可洗涤人体，激发潜力，服用可增加自身属性点。队长，这太贵重了，我不能要。这是您从古老四那里赢来的。别废话，这东西对我只是锦上添花，但对你却是雪中送炭。我这是在投资，等你以后成了高手，记得还我一份，更好的就行。队长，快喝，别在我眼前晃悠，再晃悠我可就要反悔了。是。丁，你饮用了古坛圣水，力量属性+3，体质属性+3，力量属性+4，整整10点属性点，这圣水的功效也太强了。
气血值一下子涨了8点，看来力量和体质是关键。我现在观看4维属性，已经不输5级玩家了，更别提这血条厚度了。队长，这圣水不神水效果太惊人了，这东西能用贡献点兑换吗？神水是古坛村的稀世珍宝，别说你，我也换不到，除非你能立下拯救村子那样的大功劳。拯救村子那种事儿，你现在就别想了。队长，谢谢你，这份恩情我以后一定加倍奉还。别让我失望就行。青山，记住，你们降生者对我们这些土著来说是希望，也是拯救，未来是你们的。不错，1周时间，你的经验值就快攒够升到6级了。队长，我听说从5级开始升级就需要气血值达标了。没错，5级需要25点气血，你早就够了。但真正的关爱是7级。7级时，每个人都有一次机会，根据自身最突出的属性觉醒体质天赋。这机会只有一次，足以改变一个人的命运。那队长的天赋是什么？我突破时气血值高达100点，觉醒了气血汹涌绿，战斗时气血值可以翻倍。气血翻倍，配合阴阳刀法。难怪队长这么强，那我呢？最突出的是生命。队长，如果一个人的生命值特别高，会觉醒什么样的天赋？生命值这倒是少见，不过天赋品质的高低取决于你那项属性的惊人程度。你的生命值有多少？1700多。1700多，你小子真是个怪物！若以此突破，你的体质天赋最少也是蓝色品质啊！蓝色吗？可我有红色品质的万能天赋，怎么也得觉醒个紫色的才行。看来升7级前，我还得再想想办法。行了，二位，这次培训结束，你们都升到5级，还学了外功，回现实世界那都是以一当十的高手了，别一个个苦着脸。爽哥，高手是高手了，可我的事呢？你不是说京城总部有大渔村的教官吗？我问遍了，一个都没有。我儿子的事也没有任何线索。别急嘛，饭要一口一口吃，路要一步一步走。你们现在实力还不够，就算找到了凶手，能报仇吗？先好好升级，等你们到了我这个级别，想查什么信息，不就是一句话的事儿？我怎么感觉你在忽悠我们呢？嘿，你这小子，我说的有没有道理？道理是有，但……救命啊！他朝我来了！废物，一群废物，保持阵型！我教你们的东西都喂狗了吗？阿乐、小八，把他给我锁回去，明天再练。老四，你这方法太激进了，他们和这尸怪等级差太多，很容易出事。我还能不知道吗？可不给他们点压力，这群降生者遇到危险就知道跑，根本没有团队意识。顾成虎，把你的宝贝徒弟借我练练，我再去村长那儿给你弄一瓶神水来，怎么样？少打他的主意，他还得跟我练刀呢。瞧你那抠搜样！青山老弟，让你见笑了。独孤兄严重了，那尸怪确实厉害。不提了，你要的东西我给你换回来了。获得装备阵营长刀，特殊效果，力量加3。好的，不谢了，独孤兄。客气啥？我跑这一趟也赚了点辛苦费，你别介意就行。这把刀可是我从一个高玩手里换来的，他拿到你的极速步伐，觉得赚大了。他赚了，我也不亏，这本身就是我多出了一本技能书。行了，东西送到，我得去休息了。刚才那一下，骨头都快断了。现在的我对上刚才那个大家伙，或许可以单挑试试了。一哥，你是不知道，我第1天就给拉去军营了，药酒、泡澡、格斗、枪械全套的，总不知道我降临在游龙村，还特意找了个高玩带我。我1天就睡4个钟头，听起来收获很大。岂止是多啊！我现在现实里就是个小超人，徒手打老虎，3拳1个。这么重要的事，你就这么告诉我了？不怕泄密？嗨，什么泄密不泄密的？我爸死后，你就是我最亲的大哥，那保密条例签了就签了。对你，我有什么不能说的？好吧，那你跟我说说，你们这培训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们这批有30多个人，是第5期了。听赵水说，咱们临河市的张队长就是2期出来的。现在官方发现的新手村大概有150个，我那游龙村就跟我爸的大禹村离得老远。对了，一哥，你搞到激活马没？要是没有，我给你想办法弄一个。我们队里还有2个名额。不用了，你走之后我就花大价钱买了一个。真的，一哥你动作够快的。我听说暗网的马都炒到天上去了。你降临在哪个村啊？古潭村，听过吗？古潭村没听过，好像官方资料里还没有这个新手村的信息。还没被发现吗？以后能省去不少麻烦。一哥，你现在几级了？3级。3级够快了，我这么拼命也才5级，你果然是骨灰级玩家。对了，一哥，我这有份教官发的内部文件，信息量巨大，回头我发给你，对你肯定有用。所有降生者提升1级，获得5个属性点，5级为气血值瓶颈，7级为觉醒者体质天赋的瓶颈。7级前将任意单项属性突破50点，就有机会获得绿色品质以上的天赋。单属性加点并非不可取。耐力属性能赋予玩家对抗恶劣环境的抵抗能力，提高对鬼灵负面情绪的抵抗力。我之前都是小看这属性了。建议玩家主修1门外功，可在短时间内提升战力，在现实中修炼同样能增加游戏熟练度。
官方对天启世界的研究已经这么深了，可惜完全没有实际以后职业的信息。不过对我来说，眼下最紧迫的，你的灵魂为刀而生。罕见天赋，身为大地之子，你将得到大地的庇护。只要双脚立于大地，便能感知方圆1公里内所有植物的动态，并获得永久20点力量和20点体质的增幅。永久增加40点属性，还能成为野外的雷达。这个蓝色天赋太强了。但天生刀者是紫色天赋，是我能走到现在的根基，绝不可能放弃。一个固化位根本不够用，必须想办法尽快搞到第2个天赋固化位。没有守夜队员，连篝火都能灭了。情况不对，难道有鬼灵入侵了？不对，我的阴阳刀法已经8级，没必要怕。这武器有古怪。警告，您正处于鬼灵的鬼域中，无法下线。鬼域竟然是职业级的鬼灵，麻烦了。阴阳刀法。谁？是我。队长，老四队长，你们怎么都在这儿？还问我们？你小子大半夜上来干什么？给那雾鬼送宵夜吗？好了，青山，刚才外面那一下是你干的。你一刀劈丧了那半职业级的雾鬼？侥幸而已，气血值也空了。你才3级，能把他打退已经逆天了。我和老谷都是10级，也只能靠着灵火蜡烛硬撑着。这蜡烛撑不了多久了，通知乡老了吗？没用，鬼域隔绝了一切，信号发不出去，我们撑不到天亮。而且我担心清晨上线的队友会危险。原本我打算等蜡烛烧完就跟他拼了，现在你来了，咱们的机会大增。没错，这雾鬼迟早会威胁到村子，不如趁今晚解决他。青山，你还能出手吗？气血值恢复了，要打就快，我的在线时间有限。好小子，有种！这是树灵神符，能把那东西的真身给定出来，一人一张，今天非弄死他不可。老四队长，这神符是您做的？怎么，你队长没跟你说过？我可是古潭村下一任村长，天赋卓绝，制作神符小菜一碟。别听他吹，他的神似天赋就是娘胎里带的，运气好罢了。老四队长，我需要支付一些鬼灵灰烬。你要那玩意儿干什么？那可是村里的战略资源。我有种天赋，吸收鬼灵灰烬，能增强我对鬼灵的感知力，等会儿对付雾鬼能派上大用场。没错，青山确实有这个能力。要多少？越多越好。行，都给你，我倒要看看你小子的天赋多特别。这难道是村里遗失的传承魂技？丁，魂器鬼石正在蜕变中，精神力+2。丁，魂器鬼石正在蜕变中，精神力+3。丁，魂器鬼石正在蜕变中，精神力+4。怎么样？感知范围变大了，之前是10米，现在100米之内，他的任何动向都瞒不过我。他就在帐篷外面，像一团流动的雾，没有实体。我出去把他引出来，你们见机行事。阴阳刀法。不行，在屋里这些东西根本杀不完。老四，换个法子。队长，不如试试树灵神符。哎，青山，你好像叫了我队长，不错不错，以后就这么叫，我听着顺耳。队长，这又是什么？破狱神符，村长老头亲手做的，里面封印着职业级鬼灵的气息，一物降一物，只要用了它，这鬼域自会破解。这么厉害的符，为什么不早用？废话，这玩意儿用一张少一张，要不是为了毕其功于一役，我才不拿出来。好了，等会儿破了雾，你必须第一时间找到它的本体。鬼域要散了，别让他跑了。队长，他在你前方10米，想跑？想得美！困住他！青山，交给你了。好的，队长。我的天，咱们营地这是被拆了！昨晚发生了什么？你不知道，昨晚有半职业级的鬼灵入侵，打得天昏地暗。半职业级？那我们怎么活下来的？听说是队长他们，还有一个叫林毅的猛人，硬生生把那鬼灵给宰了。鬼灵？怎么回事？仔细说说。等等，你们是说林毅？那个3级的林毅参与击杀了半职业级鬼灵？是啊，独孤大佬，听说最后一击就是他打出来的，帅爆了！3级击杀半职业级，开什么玩笑？难道换了把刀，他就直接起飞了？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怪物？这小子平时最是准时的，今天怎么回事？被盯上了，是官方的人，还是刘红日记里提到过的黑卡联盟？1号，目标已离开，看样子是去了他的游戏工作室，一切正常。
不像有特殊能力的人。他和刘波走得很近，刘红的激活码很可能在刘波手上。这个林毅或许是突破口。16号趁他外出，去他住处看看。是，1号。刘红的儿子，希望你别像你父亲一样不识抬举。林大哥，你在家吗？我好像听到你房间里有动静。进贼了，不是冲我来的。刘波，我好像被人盯上了，我家里刚进人了。一哥你别慌，保持正常，我中午就过去，这事儿别惊动其他人，我能处理。好。又要吞噬，这可是团队的战利品。富贵险中求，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您好，警员办案，需要调取一下淋浴公寓的监控。好的，刘警官，请随我来。哼，真当我们这里是国外啊？遮个面就找不到你了。刘波的速度真快啊！黑卡联盟和你爸有关系的那个组织？对，就是他们，应该是冲我来的。毕竟昨天我刚返回临河市，之所以跟踪你，应该是发现我昨晚和你聚餐了。小波，你准备怎么处理？需要我帮忙吗？不用，一哥，黑卡联盟那群人做事肆无忌惮，你没有官方身份，不适合参与进来。这人交给我处理，我保证他很快就会离开临河市。好，才半个多月，刘波就完全转变了，不再是那个只知道哭泣的高中生了。队长，咱们装了好一会儿了，这附近连一只尸怪都没有，不如进核心区域狩猎吧。也好。还是那句话，进入核心区域后，听我指挥，别乱行动，那里面可不比外面。明白。今天融合了物鬼灵石，有了新的能力，正好试试。9级的尸怪，还有外攻技能，不错不错。警惕！队长，让我动手吧，9级而已，我能对付。好，我替你警惕四周。炎阳刀法，8级炎阳刀法，512%的增幅，果然可怕。没出外攻。队长，好像是神符的痕迹，这个时间还在山谷里的，就只有古老寺了。走，我们过去看看。日他仙人板板的，谁埋了这么多民兵尸体在这儿？这白雾是昨晚的雾鬼，该死！我操，顾成虎，怎么是你？怎么见到我不开心呢？那我把你丢回去。开心，看到我虎哥，我非常开心。顾成虎，这白雾是青山弄出来的，我也很吃惊，具体情况不清楚，但应该和它融合了物鬼灵石有关。什么？昨天掉落的是物鬼灵石？这东西还被那小子融了？物鬼灵石，那可是我突破神4的关键材料啊！顾成虎，昨晚杀物鬼，我可损失了不少神符。严格来说，物鬼灵石还不算是那小子的。我知道，但融了就融了。你古老寺宝贝那么多，还在乎一块鬼灵核心？再说，若不是青山能释放白雾，困住尸怪群，你怕不是已经被撕成碎片了？别和我说话，感情不是你的你不心疼？你说说，从昨晚到现在，那小子吞了我多少东西？老四，你忘记村长说的了，降生者才是我们的希望。你这些宝贝啊，就当是投资了。再说，青山也没说不还你。两位队长，我撑不住了，咱们快溜吧。臭小子，谁让你私自把物鬼灵石给用了？你不知道这东西对我来说有大用吗？念在你刚才也算救了我一命，所以咱们谁也不欠谁的。不过你昨天用了我半斤鬼灵灰烬，什么时候还我？老四队长，我现在手头不宽裕。没事儿，我听说你这段时间杀了不少尸怪，应该分到了不少石油块和外公书籍吧？我吃点亏，你用这些东西抵债也行。老四队长，你没必要这么着急要账吧？哪有刚借就要还的？你给我几个月时间，我保证凑给你。好了，老四，若实在不行，我先替青山还你。你还？整个古潭村谁不知道你古城虎是最穷的？你除了身上的龙银刀有点价值外，连女人媳妇儿都没有，你拿什么还？老四队长，你不会是被恶鬼上身了吧？臭小子，你才被鬼上身了！你不明白物鬼灵石对我的重要性。早知道你入手的东西是物鬼灵石，我说什么也不让你过手。早知道林毅身上有传承魂器，鬼灵掉落都是滋养物品，昨天就该守着他上线。吴老四停留在10级有些年头了，10级想要突破到职业级，转职为神4，除了信仰神力达标外，最主要的就是职业级鬼灵的核心掉落物。昨晚掉落的是物鬼灵石，虽然是半职业级鬼灵核心，但却能帮助他晋升神4。原来如此，难怪郭老四这么较真。小子，我也不为难你，帮我一个忙，那半斤鬼灵灰烬我就当送你了。老四队长，您有话直说，别绕弯子了。果然，这老狐狸逼债是假的，后面肯定有别的算盘。这个忙对你来说有几分危险，所以你别着急答应。我要你在凌晨之后上线，用你的特殊能力
带我进入古坟山谷的核心区域，去找一个山洞。老四，你疯了？那地方是禁区，你想死自己去，别拉着青山送死。小子，你到底去不去？我跟你保证，就算我死在那儿，你都绝对死不了。老四队长，你先说清楚，那山洞里到底有什么？你又为什么非要半夜去？好，这事儿告诉你也无妨，算是我们村的一段黑历史。小子，古坟山谷的来历，你听古城虎说过吧？说是村里英雄的埋骨地，后来被鬼灵占据，能复活死尸。他说的是修饰过的历史，真相是这地方是300年前咱们村的老一辈自己造的孽。造孽？300年前村子内乱，一边是掌握核心资源的神寺，另一边是被视为异端的底层职业遇鬼者。遇鬼者是借助鬼灵力量的邪恶职业，虽然成长快，但会被扭曲人性，不得善终。没错，那一战上万村民死亡，遇鬼者被全部赶了出去，就逃到了这山谷深处。我说的那个山洞，就是他们当年的藏身之处。所以山谷里的尸怪是那群遇鬼者用鬼灵手段弄出来的。聪明，和聪明人聊天就是省事儿。那山洞里到底有什么，值得你冒这么大的风险？动乱中，村里很多传承和宝贝都遗失了，其中有一件上古魂器，能够感应并吸收鬼灵的能力成长。他说的不就是我的鬼石魂器吗？他已经知道了。小子，别紧张，魂器已经和你绑定，除非杀了你，否则谁也拿不走。我真是谢谢你提醒我。我要去那山洞，是因为当年那群遇鬼者带走了我们神寺一脉最重要的后续传承。那为什么非要带上我？因为你身上的鬼石魂器对当年的遇鬼者来说是圣物，山洞里守着传承的是他们死后留下的鬼灵，他们见到你可能不会动手。可能？老四队长，那些鬼灵至少也是职业级的吧？你就用一句可能，想让我拿命去赌？所以我承诺，山洞里的好处分你一半，怎么样？不怎么样，我的命比任何宝贝都重要。就知道你小子贪生怕死。不过我忘了告诉你，融合进你心脏的鬼石魂器是有自主生命的，总有一天它会从你胸口里复苏而出。又来这套，这个老家伙为了骗我去，甚至什么话都编得出来。老四队长，你这个理由编得太不像。天快黑了，我得下线了，欠你的灰烬，我明天砸锅卖铁也会还你。告辞。臭小子，你给我站住！我说的都是真的。老四，青山说的没错，你刚才的话连我都觉得假。古城虎，你帮我劝劝他，300年大限就快到了，再不拿回传承就晚了。那里面还有一份完整的序列者传承，你就不心动？我只知道没有万全的准备就去闯禁区，那就是找死。两位队长，要是没事，我就先下线了。小子，等一下，要是我能保证你没有一丁点危险，你愿不愿意陪我走一趟？只要能保证绝对安全，我可以帮忙。好，你等着我。队长，他这是？他应该是回村去请村长了。请村长？青山，老四跟你说的基本都是真的。那山洞里的传承对我们村子至关重要，神祠之业到了他这个级别，后面的路已经断了。对他来说，晋升固然重要，但村子的未来更重要。原来是这样。不过青山，你记住，村长若是真来了，你若真和他们去了山洞，别要其他奖励，山洞里有一份序列者的完整传承，你一定要拿到手。队长，你刚才提到的序列者，这个职业很强吗？何止是强，还很稀有。青山，你知道4大职业是怎么来的吗？不清楚。半年前你们降生者出现时，村长曾感叹过，这是第4批了。每一次降生者的到来，这片大陆就会多出一个全新的职业。所以4大职业是因为我们降生者而诞生的。没错，最古老的是武者，门槛最低，只要气血充足，有颗好斗的心就行了。以你的刀法天赋，转职武者是最好的选择。那神寺呢？神寺需要沟通神灵获得力量，我们古坛村恰好就有神寺的传承。至于我们供奉的是哪位，就需要你自己去发现了。巫师职业呢？巫师是一群追求真理、以知识撬动世界的人，他们不借助外力，只依靠自身强大的精神力。那最后序列者呢？序列者是4大职业中最神秘也是最强大的。村里古籍记载，如果说神寺是信奉神，那序列者走的便是登神之路。登神之路，而且序列者的数量是有限的，所以青山，你记住，山洞里那份完整的序列者传承，你必须拿到手，这是你一步登天的机会。我明白了，多谢队长提醒。队长，那我晚上还要上线吗？先不急，老四这一去，顺利的话，凌晨时分就会有消息；若不顺利，恐怕村长不会放得出来了。你凌晨后再上线看看。好。对了，你今天说你在自己的世界遇到了麻烦，不过是小事，已经解决了。
不要大意。随着你们这些拥有超凡之力的人越来越多，你们那个世界原有的秩序迟早会被打破，你要早做准备啊！我明白了，队长。这公寓的隔音太差了，黑卡联盟的人能轻易潜入，是时候换个地方了。钱虽然不多，但租个高档小区足够了。顾长虎队长的警告，我必须记在心里。世界即将洗牌，我跑在最前面，绝不能浪费这个优势。队长，老四队长还没回来吗？没有，看来他说服村长的计划失败了。我知道了，那我先下线了。一哥，你可算来了，快坐。路上有点堵，电话里说不清楚，到底怎么回事？邵一龙怎么会联系你？我拿到录像后，就托京城的朋友查了一下那个16号，你猜怎么着？那家伙叫宋仁德，退役军人，以前是赵一龙的保镖。邵一龙的保镖？对，我找到宋仁德，他倒也光棍，直接问我要不要加入黑卡联盟。我呸！我有编制的人，我会加入他们？我当场就质问他我爸的事儿。他怎么说？他说他只是个办事儿的，不清楚。然后他就当着我的面给他老板赵一龙打了电话。所以是赵一龙派人跟踪了我们，他想干什么？他说他和我爸是好朋友，之所以跟踪我们，是因为他曾经借了一件宝贝给我爸，结果我爸意外身亡，东西也失踪了。宝贝？什么宝贝？你爸的日记里没提到过这事儿。他说是从天启世界带出来的灵气。从天启世界带出来的神器？这怎么可能？我也不知道。我问他在京城培训时，也没听说过谁能把游戏里的东西带出来。不过看赵一龙那口气，不像是在骗我。如果真能把天启世界的东西带到现实，那这个世界的格局恐怕真的要变了。后来呢？赵一龙还说什么了？关于你爸的死因？他说他和我爸是在游戏里大禹村认识的。我爸天赋很高，很早就能锻造灵气。我爸出事那会儿，他正好在荒野探索，他查过，但没查到凶手，一点线索都没有。他说大禹村里势力很杂，还有国外玩家。他怀疑我爸是被村里的 NPC 土著给阴死的，因为我爸拜了村长为师，动了别人的蛋糕。NPC 杀死玩家，古潭村的 NPC 都很和善，大禹村听起来可不是什么善地。小波，我估计赵一龙的话8分真2分假，他不像凶手，但肯定有所隐瞒。你想查明真相，恐怕得亲自来一趟大禹村。我也想啊，可我现在升级太慢了，就算有官方大佬带着，升到职业级起码得半年，到时候黄花菜都凉了。我倒是知道一个地方，怪物比较好杀，升级快。哪儿？我们古潭村外的尸怪比同级的妖物好对付多了。尸怪？一哥，你运气也太好了，哪像我们天天在荒野上心惊胆战的找妖物。对了，一哥，你刚才说职业级，你知道职业级的消息？我们队长跟我提过一些，既然你信我，那我也告诉你，职业分为4种：武者、巫师、神嗣和序列者。巫师？我要是能转职，一定要当巫师，我从小就喜欢魔法。好，要是我有巫师的消息，第一时间通知你。老四还是没有回来，不等了，连夜你跟我们5队一起，我们深入山谷刷尸怪。没问题。车虎队长，这里就是老四队长昨天发现的据点，一手难攻，后面还有个地洞可以撤退。老四有心了。钱多多，你去引一只7级的过来试试水。得嘞。靠，就爆了一块白色品质的石油，真垃圾。很好，看来老四没白费功夫，你们现在才算有了民兵队的样子。二队长，青山大哥怎么走了？他不和我们一起吗？以他的实力，没必要和你们分这点现值。力量还是差太多，要不是靠技巧周旋，根本挡不住。这阵防御甲胄也太差了，等回村后必须搞一件真正的灵气装备。收获还行，就是太耗费精力。这些尸怪腿骨应该能换点好东西，必须得搞一套灵气，不然每次都这么狼狈。有古怪，他们像是被什么东西召唤一样。难道是尸怪王在集结？富贵险中求，有鬼石的白雾在，就算打不过，跑还是没问题的。去看看。累死我了！不过今天收获真不错，经验涨了一大截啊！就是可惜啊，没看到青山兄弟出手。真想不通，他一个人在里面怎么对付那些高级尸怪的？是啊，他不会真有接近10级的实力吧？时间差不多了，我先下了，下午还得搬砖呢。我也下了，队长，兄弟们，回见。怎么还没回来？按他的习惯，早该回来了。这小子不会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吧？不行，还是得去看看。这是天才地宝，吸引这么多尸怪，品质绝对不低，至少是蓝色品质。发财的机会来了，必须想办法弄到手。不过不能急，得等果实快要成熟的时候再动手。就是现在！不是抬举的东西，干得漂亮！不能再拖了，不然要被熏死了。丁获得腐木果兰，生长于阴气极重之地，服用能增加大量属性点，但有概率导致身体腐化，出现未知异变。果然是蓝色品质，发财了！快点，快撑不住了！可恶！丁监测到您附近有大量危险生物，无法下线。垃圾机制，连升2级，10点属性，全家秘籍。
还不够。金山，这里，乖乖，你这是捅了尸怪的老巢了。队长，你先跑，我还能撑得住。别废话，往我这边来，这里的灌木和树木能阻止他们。你到底干了什么？怎么引来这么多尸怪？回头再说，先想办法摆脱他们。别傻站着了，快学我刚才的样子，爬上来。金山，你这爬树太慢了，以后要多练练。队长，别说了，有机会我肯定练。看你脸色发白，这精神力用过度了。是啊，队长，不然我早就进入白雾跑了。对了，队长，你看这个。腐木果还是蓝色品质的，快收起来，这东西会引来更麻烦的怪物。队长，这颗算你的，回报你这段时间对我的帮助。好小子，没让我失望。不过你采到的不多，就自己留着，你比我更需要它。没事，我采了好一些。队长，你就留着吧。你这兄弟，我没白教。队长，村里有能迅速恢复精神力的手段吗？我现在头疼的厉害。精神力对巫师最重要，古云香老手里应该有恢复药水，下次回去你可以问问。好。精神力恢复太慢了，白雾虽强，但持续不了多久。如果能找到提升或恢复精神力的药水，必须常备一些。队长，一会儿如果我强制下线了，这些食物给你留着，我怕这尸怪群整到晚上也散不去。好，没问题。在天启世界还不觉得有这么疼，回到现实竟然加剧了。看来天启世界有减痛机制，以后绝不能把伤势带回现实。小波，你这是被抓壮丁了？一哥，我太难了，白天在天启世界出生入死的练级，晚上回现实还要打第二份工，忙死我了。我现在还在局里执勤呢，连饭都只能吃加热后的食堂伙食，太惨了。不错了，小波，你这生活别人梦寐以求，白天有人带你练级，晚上还能吃公家饭，拿公家的第二份工资，谁有这待遇啊？这孩子还没接受过社会的毒打，不知道官方身份的好处。对了，你知不知道有什么恢复精神力的办法？哎，一哥，你精神力超负荷了，你才3级啊，怎么会用到精神力？我记得我在总部培训的时候，教官说过，咱们总部是有能恢复精神力的东西，但需要天启点才能兑换。哦，忘了和你说，天启点是咱们国家在天启成员内部设置的一种超凡货币，类似贡献点，能换取内部资源，完成总部任务才能获得。我们队长就曾击杀害猪，换了不少天启点。不过我目前还没资格接任务。一哥，你精神力受损严重吗？要是严重的话，我想想办法。没事，只是有点头疼，睡几天就好了。我去找饭吃了，不喝饮料了，你认真执勤吧。林大哥，你刚吃完饭回来？对。林大哥真是个奇怪的邻居，从没见过他上班，白天也能碰到他下楼吃饭。他的房间还时常传来奇怪的动静。要是刘雨琦知道我房间的动静，我恐怕要加快搬家了。小山谷内集合，尸怪群撤退了，看来是村里的强力援兵来了，还把古城虎接走了。数百只尸怪，就算古烈爱古蛮带着4大民兵队对付不了，难道是江老出手了？你们就这种配合程度，对付一只7级尸怪而已，竟然能伤到3个人！你们后面人是吃干饭的，不知道支援队友吗？队长，我们也没想到这尸怪弹跳力这么好，竟然从地坑陷阱中跳了出来。别给老子狡辩！不检查陷阱情况还能怪我？你们虽然是降生者，但命只有一条，现在不努力训练，以后想见我只能托梦给我。好了，小四，他们刚才表现的还是不错的，你这么辱骂他们，有时候会起到相反的效果。那既然他们表现不错，先前你允诺我的那些灵果资源，好，都给你支配。反正那些果子在咱们村也没多少用武之地，村里能培养的孩子毕竟还是太少了。目前降生者才是村里的希望。是，村长，我们2队青山也是值得投资的降生者，我能不能也要些灵果来用啊？师傅，青山就是我和你说的得到我们村传承魂技的那个降生者。我说实话，那小子确实还行，天赋很高，不过毕竟没和我们村签订契约，契约只是手段，不重要。若你们说的青山不老真是一个天赋出众且懂得感恩的降生者，把村内的一部分资源拿出来培养他，也未尝不可。毕竟未来只有出现真正的强者，才能庇护古潭村。若只是培养一批和我们实力差不多的降生者，那也是无用之功。小虎，回头你和古元香老说一说，让他提高降生者在兑换物品时的贡献点价格。现阶段我们村的重心就是培养可靠的降生者，别再压榨他们了。好的，村长。师傅，就是这小子，青山不老。我眼不瞎，看见了。您是村长？是我，小伙子，我们一直在等你。走，进帐篷内谈吧。滚滚，不好好训练，过来找骂呀！精力那么旺盛，看我下午怎么玩死你们！队长，您受伤了？下树的时候被一只9级尸怪挠了一下，小事。还小事，当时肠子差点没给你掏出来。我说让你别着急下来，等清理了尸怪群再下来，非要显摆。看来是古老四和村长去救了古城虎。村长到底如何对付那些尸怪群的？村长，你把我单独叫来，是想问我魂器的事吗？师傅，我可是下一任村长啊，我有什么不能听的？
等你小子成了村长再说。况且我没说过你一定是下任村长。村长，这是……别担心，只是隔音的小手段。我那个徒弟应该还在外面偷听呢。况且你不用担心，我们天启大陆的人目前还没有办法直接对你们降生者动手，否则是要受天谴的。天谴？你可以理解为被老天抛弃的人，受到了天谴诅咒，或许不会立即死，但会招来厄运，往往也会给身边的人和村落带来灭顶之灾。所以天启大陆的人要对付你们降生者，一般只会借助鬼灵和妖物的手，这一点你要记住。我明白了，村长，您到底找我干什么？别着急，我们还是第一次见面，多一点认识也比较好。我叫古天赐，今年121岁。在我30岁那一年，上一任村长死去后，我变成了新村长，如今已有90余年。不过90多年过去了，我至今还是神4一星的实力，所以寿命也快要走到尽头了。神4一星，村长，这是职业级后的划分。别急，先听我说。若你是我想找的人，你想知道的，我等会儿都会告诉你。大约半年前，神庙降下启示，整个天启大陆也发生天象异变。我查询古籍得知，又有新的世界被天启大陆捕获，降生者要出现了。天启大陆捕获了蓝星，所以我们才来到这里。那蓝星被捕获的后果是什么？难道世界末日要来了？我们古坛村在天启大陆传承了很久，据文献记载，我们第一任村长便是一名实力强大的神嗣，同时他也是一名降生者。这也是你们为何能出现在这里。从建村至今，对降生者都保持着友好的态度，而且遇到天赋出众的降生者，我们村子还会花费大资源培养，所以你不用担心我会加害。只要你没有侵害村子的利益和安危，我可以保证你不会有危险。好了，我要说的说完了，接下来你可以询问我问题，但同时你也必须要回答我一个问题，这样谁也不吃亏。村长，我想问，我们那个世界被天启大陆捕获后，最后会怎么样？两个世界会逐渐融合，直到一方被另一方吞没。你们的世界不存在超凡力量，世界意志薄弱，所以大概率会被天启大陆吞没。不过你放心，这个过程往往需要100年甚至1000年，短时间内你不用担心。好了，我的问题是，你是在什么地方找到的传承魂器鬼石？村里那片池塘的柳树下。柳树下？难道是那里？村长，我还想知道，鬼石要是吞噬了太多鬼灵，真的会复苏吗？这话是古老四那小子说的吧？对，也不对。鬼石是用一种叫幼灵娃娃的特殊鬼灵制造的，它天生以吞吃鬼灵为主。原来是这样，古老四那家伙果然没一句实话。你可以放心使用鬼石，但切记，若是遇到真正的幼灵娃娃，千万不能用鬼石吸收它的核心物，否则鬼石便会真正复苏，你也会小命不保。我明白了，孩子，我的第2个问题，你的登录激活码有编号吗？他怎么会知道激活码编号的是刘波的普通激活码就没有编号，而我的编号是007，这绝对是特殊激活码的秘密。我们古坛村接触过很多降生者，你们自己不知道的秘密我们都清楚，所以你的激活码是有编号的，对吗？没错，村长，我的第3个问题是，有编号的激活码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绝无仅有的先天天赋，意味着你站在了巨人的头顶上，伸手就可能摸到天。您这说了等于没说啊！那我详细点说，激活码是你们世界意志的赐予，有编号的就是被世界意志选中的宠儿，会拥有旁人绝无仅有的天赋。我们古坛村的第1任村长就是一位拥有金色天赋的编号者。金色天赋听起来比我的红色万能天赋要差一点。这么说，我的天赋是独一档的存在。孩子，我听小虎说，你几个时辰就精通了炎阳刀法，你的天赋是和武学有关？差不多和刀法有关，但比较全能。那武者职业倒是很适合你。算是吧，不过我听说序列者职业最强，所以对序列者很感兴趣。我听说古坟山谷的山洞里就有传承。村长，您这次来也是为了那个传承吧？不错，我正是为此而来。那山洞被强大的鬼灵用鬼域隐藏，我无法攻入。但你的鬼石是当年那些遇鬼者的契约物，有了它，我便可以与那些鬼灵谈判。村长，为什么有了鬼石就有希望？因为有了契约物，我就可以用提前解除他们契约的条件来换取洞内的传承。原来如此，古四那家伙骗我进去，就是想让我当这个谈判的筹码。那村长，说是我帮忙，能把洞内那份序列者的传承送给我吗？那份传承我本想留给小海，不过他短时间回不来。也好，你若愿意帮忙，洞内的序列者传承便是你的了。多谢村长。孩子，你愿意加入我们古坛村吗？加入？我现在不就是民兵队的人吗？我的意思是，你是否愿意成为古坛村的下一任村长，保护这个村子？多谢村长的好意，但我志在探索整个天启大陆，恐怕不能长期留在村里。我原本还想把村里代代相传那唯一一块能提升天赋等级的天赋石交给下一任村长呢。什么？
能提升天赋等级的天赋石，这正是我最需要的东西。老头子拉着那小子在里面嘀咕什么呢？神神秘秘的，还不让我们听。估计是和山谷里那个传承山洞有关吧？那也不能不让我听，我可是下一任村长，整个年轻一代就我一个神似天赋，他还能找谁？我师傅那身子骨可撑不了几年了。小虎、乔四，你们过来，我宣布个事。师傅，什么事？从今天起，林毅就是我们古坛村的副村长，除了我之外，他的地位与3位大乡老相当。什么副村长？师傅，你老糊涂了吧？我们村什么时候有过副村长的职位？这小子是个降生者，谁知道什么底细？凭什么当副村长？小四，你的脾气真是一点没改，连师傅都敢骂。这古坛村以后我怎么放心交给你？是啊，乔四，不用你担心，我这个副村长就只是个副村长，你下一任村长候选人的位置没人跟你抢。小四也是你叫的，你个臭小子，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你的身份我不认。等会儿林毅陪我取出山洞里的传承，他就有这个资格。其次，我现在还是村长，我说的话就是规矩。你要是不同意，就离开村子。行，我勉强认可了。这小子，麻烦小四队长以后叫我副村长，再让我听到你不敬的话，我就扣你们4队的资源。我你妈！那副村长，你前几天用我那半斤鬼灵灰烬，什么时候还我？小四队长记性真差，脸皮也真厚。不是你说，只要我愿意去取传承，这事就一笔勾销了吗？倒是你前晚丢下5队的人自己跑了，我看你不适合再当队长了。等回村，我得和村长、乡老们好好聊聊。我副村长，你牛逼！队长，没事吧？青山，不，副村长，你别叫我队长了。虽然我现在是副村长，但不还是你们2队的成员吗？你当然还是我队长。那好，青山，你果然没变。对了，你这要和村长去那个山洞，听说里面危险得很呢。我答应村长了，放心，村长会给我保命神符的，不会有事。今晚阴气最重，是鬼灵苏醒的时候，你们千万要小心呐。一开始我确实没想当什么副村长，但这都是为了村长许诺的那块天赋石，只要能升级我的万能天赋，冒再大的险也值了。好宝贝，这东西的价值比我身上的任何装备都高。太好了，果然能升级。气血双通，这天赋来的太及时了。我1000多的生命值平时根本用不完，而气血值却严重限制了炎阳刀法的输出。如果把1000点生命值转化为100点气血，或者持续作战能力，将发生质变。不过今晚的行动凶险未知，生命值还是厚一点更安全。先固化天赋，等探完山洞，再来一次彻彻底底的实力蜕变。起初遇鬼者们都很好，村子也因此越来越强盛。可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他们的心性渐渐被鬼灵影响，变得残忍、冷漠、嗜血，所以他们就叛乱了。没错，他们想把古坛村变成一个彻彻底底的鬼灵村。那场动乱几乎毁了整个村子，原本的古坛村比现在大上4、5倍不止。村长，你刚才用的是神符？不是，只是一道基础神术，成为神4后就能学习一些。那神术难学吗？和巫师的法术比，哪个更厉害？你这小子问题倒不少。神术消耗的是神力，来源于祭祀神力；巫师用的是巫术，消耗的是自身精神力。一个靠外力，一个靠自身，各有利弊。不过大部分神术对鬼灵有克制效果。神力应该就是面板里的信仰力，只是叫法不同。村长，我们降世者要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神似天赋？需要去神庙验证。不过你们初代降生者天赋都很高，只要有传承，转职应该不难。那10级转职神似需要什么？我听郭老四说需要什么鬼灵核心物。没错，不只是神4大职业转职都需要关键物品。武者需要职业级妖物的心头血，巫师需要精神力达标，序列者需要的东西就更五花八门了。青山，你若是想转职武者或者神4，村里能帮你；但若是巫师和序列者，就得靠你自己了。多谢村长，我明白了。古坛村终究是小地方，以你的天赋，迟早要去看看外面的广阔世界。站住！村长，是10级的石怪王吗？8、9不离10。去，杀了他！
就解决了。村长，这牛头战士是什么级别的？这叫神魁，是神嗣的手段之一。他有职业者的实力，便是一星武者也不是他的对手。村长，那石怪的最后一击能交给我吗？倒忘了你这降生者的特性。去吧，他会留手的。你击杀了10级尸怪王，获得经验值90点，获得尸怪腐蚀心脏率 X1，获得尸獠牙率 X1，获得技能书炎阳刀法白 X1。村长，报了3件东西，您挑2件。哎，不用了，都是你的，这些东西对我已经没用了。那多谢村长。村长，我感觉到鬼灵的气息了，非常强大。我们到地方了，传承山洞就在这座庙的后面。那我们进去吗？这已经是鬼域的一部分，贸然进入恐有不测。我们杀了尸怪王，已经惊动了里面的东西，等着他们自己出来吧。记住，等会儿无论发生什么，都必须紧紧跟在我身后。好。人类，你们又来做什么？我来做个交易，你交出原本属于村子的传承，我提前解除当年遇鬼者留下的契约，让你们能用更大的力量冲击封印。休想！你们人类背信弃义，临死前还将我等封印，此仇不共戴天。传承，你们永远别想拿到。这个人类小子看起来倒是挺美味的，把它献给我当食物，等我破风而出，可以考虑留你一条性命。看清楚了，他是降生者。降生者，新的降生者又出现了！该死的遇鬼者！等我等封印了整整300年，如今新的降生者出现，天地大变，我必须尽快脱困，否则就要错失良机。好，我可以和你们做交易，交出传承，换我们脱离那该死的遇鬼者契约。但你们洞内所有鬼灵脱困后，永世不得攻击古潭村的任何一人。嘿嘿嘿，没问题。契约保护古潭村的人，但不包括降生者。该你们了。放心，在信誉这方面，我们可比你们人类强多了。老东西，你要的传承都在里面，碍于契约，我无法查看。但我保证，当年的东西一样不少。现在，该你履行职责了。接下来，需要你配合。好。你的基础属性太差，抵抗不住。好，交易完成，我们立刻离开。真就这么让他们把传承带走了？凭什么？遇鬼者的契约虽然解了，但痛苦的封印还在，我们合力拖着他。想够几个破地方吗？就算是不信了，我就他们的之间好好玩玩。村长，那些鬼灵会遵守契约内容吗？一般来说会，契约是我亲自写的，他们想钻空子可没那么容易。村长，如果学会了鬼语，是不是就能和鬼灵签订契约？是，但自从村子内乱后，只有村长才有资格学习。你若想当下一任村长，我可以教你。那算了，村长，我就是随便问问。孩子，好奇心是好事，但有时候也要加以限制。若非洞内传承，事关村子存亡，我绝不会与鬼灵交流。对了，村长，先前的鬼灵还那么愤怒，怎么一听我是降生者就立刻改变主意了？因为他急了。鬼域者的契约只剩几年，他们本可硬撑，但降生者的出现意味着天地将变，他们急着出去抢夺蜕变的资源。蜕变的资源是什么？大量的人类。鬼灵需要吞噬人类的负面情绪和气血来晋升，我们和鬼灵是天敌。那他们能来到我们降生界的世界吗？南星有几十亿人，两界融合，大势所趋，恐怕……孩子，别怪我，为了村子，
我别无选择。封印快破了，看来老村长说的没错，所有人立刻返回村子，从今天起，谁都不准外出。好，我们马上撤。终于回来了，这半个月感觉像过了1个世纪，天天不是训练就是杀怪，我瘦了整整30斤。最可怕的还是老四队长，天天 PUA 我们，生理心理双重折磨。我去看心理医生，都说我重度抑郁了。小兔崽子们，以为我听不见是吧？青山，有血腥味儿。老四队长，停一下，所有人起备。这风响是从村子那边吹来的，不好，村子出事了！青山，部队交给你，我们先去支援。青山老弟，我们怎么办？要不要上？你们等级太低，去了就是送死，立刻下线，半小时后再上前看情况。好，我们知道了。那你呢？我自然是过去帮忙。兄弟们，撑住！援兵来了！老四，用神符，别藏着掖着了。我知道。妈的，觉得老子是软柿子？队长，救我！没事吧？副村长，好小子，真有你的！老头子没看错人。都来我这里，快！刚才2刀耗了80点气血，必须马上补充。青山、程虎，我的爆裂神符需要神力推动，存货不多了，最多再用1次。老四队长，有血石和鬼灵灰烬吗？给我补充一下。血石那玩意儿我不吃，鬼灵灰烬就剩这么点了，还是不够鬼石蜕变，但精神力恢复了一些。副村长，我们这有血石，就是不太新鲜了。能吃就行，这个人情我记下了，事后还你们。这么拖下去不是办法，白雾撑不了多久，必须想办法重创狼王，吓退他们。青山，你的阴阳刀法还能更强吗？不行，我为气血增幅已是我的极限，再多经脉会爆。来了，全力杀狼王！好你个古城虎，真够黑的，专挑下三路捅。你懂什么？那是妖物弱点。老子记住这群畜生了，回头一定端了他们的狼窝。算我一个。顾满，怎么回事？村长和乡老呢？村长还在闭关，3大乡老正在镇守另外3面城墙。今天4面8方都有妖物攻村，南边只有古云乡老1个人，你们快去支援。好，我们马上过去。你们来了，西边守住了。守住了。乡老，这是什么情况？这些猴妖怎么不进攻了？老头子，我一个职业级巫师在此，他们又不傻，敢上来送死？那这么多妖物是哪儿来的？我猜是村长快要突破了，气息外泄，引得附近的妖王坐不住了，派这些小妖来试探虚实。老头子要突破了，那我当村长的日子岂不是又遥遥无期了？乡老，
那我们先去其他城墙看看。去吧去吧，正好我疏忽筋骨。你们是来打仗的？顾元香老在这儿，看来也没问题。我们快去北边。兄弟们，我们来了！果然有指挥官。怎么回事？这就退了？陈虎队长，别大意，这已经是第4波了，他们只是在休整，很快就会卷土重来。哎，西安兄弟，你从山谷回来了？秦兄弟，你不是说危险的事不干吗？怎么也上城墙了？我毕竟是商人，利益大了，风险也能冒嘛。再说我 NPC 师傅都来了，我要是还躲着，以后他可不给我好脸色。顾都峰说的没错，这个秦长生不像表面看起来那么简单，能在这游戏里安稳混到现在的，没有一个省油的灯。好了，能说话了，别憋坏了。香老，今天到底怎么回事？古元香老说是妖王在试探我们，真的假的？还有老头子他能突破吗？问题一堆，我先问你们，古蛮那边情况如何？回香老，西城墙死了7个兄弟，重伤5、6个。我们赶到时，赤心狼群已经退了。古河香老，这次真有妖王在背后策划？要是他们2个问，我8成不会回答。但你现在是村长钦点的副村长，你的话我可不敢不说。确实有这么一只妖王，100年前他就与我们村子发生过冲突，被我们击退。这次他应该是感知到村长即将晋升，察觉到了危机，这才驱使群妖前来试探。村长这么闭关，说是妖王亲自动手。放心，我们古潭村传承1000年，还从未被妖物覆灭过。他若真敢离开老巢，我保证他有来无回。来，青山，就等你了。青山是降生者，时间宝贵，我长话短说。第一件事，经村长决定，任命降生者青山不老为我古潭村副村长，职位与我们3位乡老相当。第二件事也和林副村长有关，村内的降生者越来越多，我提议由你来统一管理他们，毕竟你最了解他们。权力伴随着利益，如果能管理村内的降生者，就能培养属于自己的势力。没问题，不过管理降生者可能需要村里拿出一批资源支持。理应如此。古河乡老，那民兵5队也都是降生者，他们是否也归我管理？乡老，民兵5队是我一手训练出来的，凭什么给他管？乡老，恕我直言，5队的降生者对老4队长的抵触情绪很大，长此以往，恐怕只会起到反效果。陈虎，你是他们的中间人，你觉得呢？乡老，既然林副村长的职位与您相当，不如就由古老4继续管理5队，再由林副村长监督古老4，这样如何？好，就这么定了。老4，若是你再有辱骂降生者的行为，5队就不用你管了。好你个臭小子，刚当上副村长就摆我一道。林副村长，您叫我青山就好了，我受不起这称呼。好，青山，村长闭关前留下了一份序列者传承，是给你的。不过我得提醒你，这份传承难度极高，数千年来我们村子无一人能转职成功。你若选了这东西，可别后悔啊！你放心，我保证绝不后悔。伏诛伤过神话里的神兽，这序列者之业竟然是成神之路。枯荣果、水晶石，这些听都没听过。最关键的是蓝色品质的鹿角粉末，可是墨小，职业级的药物材料，凭我现在的实力，怎么可能弄得到？难怪古河乡里这数千年来无一人成功，这门槛也太高了。不行，光靠我自己，不知道要和年何月才能凑齐材料。这件事必须寻求村子的帮助。来了，别急，等我画完这张符。看你这火急火燎的样子，是为了序列者传承的事儿吧？
乡老，那份传承我看过了，上面要求的材料也太夸张了，我短时间内根本凑不齐。哦，昨天你接下传承的时候可是自信满满，怎么今天就想反悔了？乡老，我没想反悔，只是上面很多材料我闻所未闻，想问问你，村子里有没有办法？若是为了这事儿啊，我还真有办法。不过村内的物资啊，来之不易，你若想要，需拿出同等的资源来换。没问题，走吧。既然你是副村长，也该让你看看我们古潭村真正的底蕴了。这里是？不错，我们古潭村最大的底蕴便是这口神坛，它庇护了我们村子数千年，拥有自己的意识，是我们村供奉的神灵。你是说，我之前喝过的神水就是来自这里？正是。斤斤计地，就让我增加了10个属性点，说是能喝上一大口。怎么心动了？当然，见到这种宝贝，谁能不心动？别急，你现在是副村长，以后每个月啊都能领到1瓶神水，但你转职需要的材料还有更多的神水，只有一个人能做主。谁？村长。村长？他不是在闭关突破吗？谁说闭关就不能见人了？走吧，他已在等你。是青山啊，古河带你来的吧？村长，是为了孵珠传承的事。是村长，传承所需的材料太过稀有，我想材料，村子可以帮你凑齐。村长，您有什么条件？和聪明人说话就是省力。村子如今很缺一样东西，灵气，而我们没有合格的炼气师。古元乡老不是可以锻造吗？他那是自己摸索的笨办法，5次能成1次就算不错，太浪费材料。真正的灵气需要由序列者来打造。序列者灵力？难道说我哥刘红留下的日记里提到的锻造天赋和他提前获得了灵力有关？村长的意思是要我来锻造，可我并不会。等你凝聚了血脉器官，拥有了灵力，自然就会了。我的条件很简单，村子帮你凑齐材料，助你转职，成功之后你要为村子锻造灵气。好，村长，我答应你。很好，大部分材料村里都有，不过还缺最关键的一样。是什么？蓝色品质的鹿角。不过你放心，邻村的何仙村村长手里有一副，我会让古云去帮你交换。多谢村长。对了，村长，我还想用我手里的资源换取一些神水。你是副村长，给你优待，1份蓝色材料换1瓶神水。这里是7瓶，6瓶是你换的，还有1瓶是你这个月的月俸，提前给你了，省得你再来打扰我闭关。村长，我这儿还有一堆暂时用不上的绿色品质材料，您看要不也收了，给我换几瓶神水就行。等我成了锻造师，这些材料肯定涨价，您稳赚不赔啊！滚！这小子脸皮的厚度，快赶上我那不成器的徒弟古老四。你饮用了古潭圣水，耐力属性+3。你饮用了古潭圣水，耐力属性+4。你饮用了古潭圣水，体质属性+3。怎么全加在耐力和体质上了？我更想要力量和敏捷啊！难道神水会优先增加数值较低的属性？你饮用了古潭圣水，体质属性+3。你饮用了古潭圣水，耐力属性+3。你饮用了古潭圣水，力量属性+4。果然如此，看来是身体吸收达到了饱和，不能连续饮用，得等消化完才行。续航能力提升了不少，也不算亏。对了，我得先去古云乡老那儿一趟，不过还是先去宝库看看，换点装备。古云乡老，我来换点东西，神符还有吗？没了，1张都没了。什么？谁换的？古城虎换了2张，剩下的10几张昨晚全被古老四给打包带走了。古老四这狗东西，他哪来那么多的物资和贡献点？谁知道？哎，我也想有个村长当师傅。那灵气呢？有没有适合我的？你运气不错，还剩最后一把长虹剑，能增加至少10点敏捷。乡老，我是用刀的，这剑有没有长刀灵气？有啊，本来有一把品质不错的，古城虎都没舍得换。那刀呢？昨晚被古老四连同那些神符一起换走了。他换刀做什么？他自己又不用，8成是冲着你来的。那小子从小就爱记仇报复，你要是想要那把刀，就得去找他本人了。这混蛋纯粹是为了恶心我，换走我需要的东西，等我主动上门求他。算了，乡老，我听说村里还有一批能增强属性的果实。有倒是有，村长特意交代，只供给你们降生者。不过什么？大部分还是被古老四换走了。现在就剩下2颗加力量的红心果和3颗加体质的白莲子。行，那我都换了。古老四，这笔账我记下了。
老四队长，我出230贡献点，240啊！兄弟们让让我吧，我这次可倾家荡产了。好，1颗增加1点体质的白莲子，钱多多出价240贡献点，还有没有更高的？没人了。那这颗白莲子就是钱多多的了。哟，这不是林副村长吗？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古河乡老怕你欺负咱们降生者，特地让我来监督你。小四队长，你这是在这里搞拍卖会？没错，5队人多，资源不好分，就用拍卖的方式，公平公正。我这儿还有一件灵器，等会儿也要拍。林副村长要不要留下来旁观一下？灵气？小四队长真是大手笔。没办法，谁让我会画神符呢？有钱任性。好啊，那我就看看。小四队长，你继续。青山大哥，你真牛啊！怎么突然就成副村长了？小子们都看好了，这把灵器可是我花大价钱换来的乘风刀，价值数千贡献点。我靠，还真是灵气！老四队长牛逼啊！起拍价100贡献点，每次加价不少于10点。开始吧，我出150点，我200，210，我出300点。300点？你小子有那么多贡献点吗？我这儿可不准赊账。老四队长，我有贡献点，难道你不让我拍吗？拍！你要是拿不出点数，看我等会儿怎么削你！怎么回事？这把灵器你们都不想要了？队长，我们也想要，但真没贡献点了。是啊，要是能赊账，我们就继续了。赊你妹！我古老四说话算话，说了不赊账就不赊账。王子龙，300点是吧？这刀是你的了，贡献点拿来。老四队长，这2件材料怎么也值几百贡献点吧？多出的你补我就行。这绿色材料你从哪儿弄的？我是在古坟山谷捡的。真他妈捡的！这分明是林毅刚才偷偷塞给他的。怎么了，小四队长？该宣布拍卖结果了。好啊，林副村长，你的手段可真脏，再脏也比不上我们的小四队长。趁我不在，一口气把宝库的资源都搬空了，这种手段全村也只有你能干出来。你厉害！青山大哥，给你。都看什么看？昨天一个个溜得比兔子还快，现在都给我去修补城墙，一群废物！子龙，跟我出去一趟，有事让你帮忙啊！青山大哥，放心，老四队长就是刀子嘴豆腐心，不会因为这事报复我的。不是因为这个，我是真的有事需要你帮忙，干得好，以后你就专门跟着我了。真的吗？青山大哥，我一定好好干。好刀，子龙，下午准时上线，我有事要安排。是，青山大哥。你就是林毅吧？村长都跟我说了，你要的材料3天内给你带回来。多谢乡老。等等，听说你身上有蓝色品质的腐木果，我用好东西跟你换。乡老，那果子我也只剩下2颗了，不知你想用什么交易？你不是对巫师传承感兴趣吗？2颗果子都给我，我给你一份晋级巫师的冥想法。冥想法对我用处不大。那神水呢？这可是你们降生者的好东西。乡老，我刚从村长那里换了不少神水。这样啊，你绑定了魂器鬼石，精神力消耗巨大，这东西你肯定需要。好东西，正是我现在最需要的。乡老，这巫袍怎么换？我这可是压箱底儿的宝贝，2颗腐木果换你这件巫袍，你血赚。乡老，我的腐木果可是100年奇珍，2颗不行，最多1颗。1颗我还不如不换。这样，我再搭上一份巫师冥想法，2颗腐木果都给我，这买卖你绝对不亏。行吧，不过乡老，你这有没有可以提升精神力的巫药？送我几瓶。滚！你小子脸皮跟老四有的一拼，那种药我自己都缺。这2瓶止痛药水拿去，能缓解精神力使用过度的痛苦。也可，多谢乡老。别紧张，养了些小玩意儿做研究。精神力18，想转至巫师需要100点，还差得远呢。不过水晶球倒是个宝贝。青山大哥，我来了。子龙，这是村里所有降生者的名单，你看，最早的一批5个死了4个，剩下的也被古烈海带出去寻找遗迹，至今杳无音讯。这么危险啊！后面的几批要么就是各自为战，要么就是像你一样的新人，一盘散沙，甚至有1/5的人在见识到这个世界的残酷后，就再也没上线过。那我们……所以我要把所有人都召集起来，单打独斗，在这个世界只有死路一条。子龙，你马上去找村里的 NPC， 让他们发布集合任务，告诉所有降生者，只要来参加集合，就能赢3两银子、一份妖物地图，
还有我写的升级攻略。我明白了，青山大哥，这是要把所有人的力量都拧成一股绳。没错，去吧，我们的故事才刚刚开始。我说是谁召集我们呢？原来是林副村长。这任务奖励的手笔，一看就不是普通 NPC 能给的。你就是林副村长，也是降生者。说吧，找我们来干什么？副村长，我怎么没听说过？我队里还有任务，有话直说，别浪费大家时间。果然，一个个都桀骜不驯。这，好快的都。林村长，有话好好说，都是自己人。我也想好好说，但你们好像都没耐心听。我出这一刀，只是想让你们能耐心的听我把话说完。当然，要是你们的耐心还不够，我还有第二刀。够了，够了，我保证有耐心。林哥，您说，我们都听着。很好，第一件事，古河江老发话，以后古潭村的所有降生者都归我管。你们以前干什么，以后还干什么，但我会制定基本规则，比如村内禁止内斗，不得伤害土著。第二，我会建立一个降生者交易平台，让你们自由交易讯息和物资。怎么，长生老弟有异议？没有，绝对没有。我也觉得咱们村正缺这么个地方。第三，我会不定期对你们进行培训，内容包括药物分布、弱点分析、鬼灵自救方法等等。林哥，这个好，我正缺这些知识。那就先定这3点，这是药物地图和我的升级攻略，拿去吧。原来属性点要这么加，我全加错了。林哥，你这攻略太牛了！7级觉醒体质天赋。林村长，您是官方的人？不是，网上找的资料。林村长说笑了，这种官方内部培训资料可不是随便能找到的。信不信随你。好了，没事就回去吧，这几天随时准备好，我会召集所有降生者。10级尸怪应该不成问题，但遇到大妖还不够，必须尽快变强。你们队这么缺人啊？把你个刚成年的孩子往死里用啊！别提了，一哥，我们队上到队长下到新人没一个闲着的，白天在游戏里边练级，晚上回现实执勤，我都快忘了床是啥滋味了。没考虑再招人？招了2个，但等级太低，只能干点外围工作，想送去京城培训，结果咱们市连个名额都抢不到。这么紧张？那最近临河市没出问题吧？还真有，前天张队辖区的一个小区出现了一只幼年噬心狼。噬心狼？对，7级。听说这玩意儿又聪明又厉害，当时张队立刻带人赶过去，配合武警用重火力才把它干掉。有伤亡吗？死了10来个人，但这事儿被压下去了，上头不让报道。随着2个世界融合加深，怪物入侵只会越来越频繁，必须变得更强才行。小波，以后这种事会越来越多，官方就没什么对策吗？有，我听张队说，总部准备建一个降生者官方网站，把药物分布、升级攻略、装备信息这些全都放上去。这是好事，普及基础信息，能大大降低生者的死亡率。话是这么说，但我觉得他们主要还是为了把那些没登记的黑户都找出来。只要你登录网站，还怕追踪不到你吗？你看的倒是透彻。对了，一哥，你呢？最近在天启世界混得怎么样了？我啊，当上我们村的副村长了。副村长？一哥，你们村不会就你一个人吧？你们村才没人，我运气好做了个任务，帮村子找回了船厂，村长奖励我的。真的假的？有实权那种吗？有工资吗？有点实权，每个月有月俸，3斤血石，还有1瓶能加属性的神水。3斤血石，乖乖，一哥，你也太牛了，那玩意儿能加气血值啊！我要是有那个，你要是在我们村啊，我分一点，管饱。对了，一哥，黑卡联盟的事儿，怎么了？我按张队的意思加入了，他们那个头赵一龙，为了拉拢我，告诉了我一个秘密，一个把天启世界的东西带到现实的办法。什么办法？杀人，在现实里杀了降生者，就能把他游戏背包里的东西全爆出来。好狠的法子！看来这个赵一龙手上绝对沾过血。这事你跟张队说了？说了，张队说赵一龙不怀好意，但他也承认这事儿很可能是真的。其实，可能还有另一种方法。降生者在游戏里死亡，2个世界的通道会短暂打开。既然怪物能出来，那运些物资出来也不是没可能。对呀，一哥，你说的这个会不会就是赵一龙藏着的第2个秘密？不清楚，但这2种方法代价都是人命，我们没法就证实。峰哥，林副村长这阵仗够大的，村里所有降生者都来了吧？差不多，除了不在村里和不上线的40多个都在这儿了。他这是想干嘛？成立个组织？不像，成立组织费力不讨好，先看看再说。嘿，咱们村的降生者还真不少，乌泱泱的，快赶上大半个民兵队了。安静！召集各位过来，不是为了炫耀，而是为了在古团村建立一个互帮互助、有秩序的降生者平台。我只说3点：第一，
你们个人行为我不管，但必须遵守村规，不准胡乱杀人，不准随意出村。第二，为了方便交易，我会在村里找个地方，当做我们降生者的专属商铺，以后有买卖都去那里。第三，关于培训，以后这个草场就是我们的专属练武场，每周我会不定时安排讲课，传授练习外功，对付妖物的小技巧。我要说的就这些，谁有问题？村长，我问个问题，我们在这儿死了，是不是就真挂了？是。那在村里获得的能力，也能带到现实里？没错。林村长，你见识过现实中的天启妖物吗？真的假的？游戏里的怪物还能跑到现实里？没听说呀，新闻上也没报过。都安静！看来有必要跟你们多说两句。第一，这里是真实的超凡世界，别当做游戏，否则怎么死的都不知道。第二，江寒雪说的没错，现实中你们会遇到天启世界的怪物，以后会是常态，所以努力提升实力，你们还有改命的机会。第三，我不是你们的保姆，我能做的就是给你们一个平台，商铺、练武场，我都给你们要来，但资源和与妖物搏杀的机会得靠你们自己去争取。最后，管理商铺和接待新人需要人手，想跟着我做事的，找王子龙报名，有月俸，但记住来了就要听话。各位兄弟，血石、外功、武器装备我这儿都有，现实货币、以物都行啊。不错呀，林村长，你这队伍拉起来都能叫民兵6队了。四哥说笑了，跟你训练的民兵队可差远了。行了，不说这个。三位队长刚才在讨论什么？青山，妖王最近没动静，我们准备去找他们算算旧账。打算对什么妖物动手？自然是噬心狼，那畜生上次杀了我们那么多兄弟，此仇必报。古蛮已经找到了狼群的踪迹，我能弄来追踪神符，把他们一窝端了。主意不错，不过村里守备力量，你小子战力不弱，肯定要带你去。我们仨留一个守家就行。我不守家，我必须去。死的大多是我们3队的兄弟。我们2队也有厮杀，我要去。老四，你留下，把你的宝贝神符分我们点儿，人不缺，心意到就行。凭什么？行了，你们先商量好，无论如何杀狼的事算我一个。现在的我，再对上那头10级噬心狼，一刀之内必取的性命。啊，青山大哥，你看看，20多个人报名呢。秦长生，他报什么名？秦老板说他懂经商，想当商铺的管理人。行，你让他写个管理方案，可行的话就让他干。好，那其他人呢？都要吗？我可养不起。这样，终极铁鹤人还有江寒雪这2个人我要了，你再从等级最高的里面挑几个出来，我看看再定。明白，我这就去办。对了，青山大哥，今天钱多多联系我说也想从民兵5队退出，跟着你干。他就算了，钱多多喜欢看人下菜，我不想要。再说我要真敢在民母5队抢人，你们老四队长估计得跟我翻脸。哎，明白。具体任务很简单，秦长生，你去负责管理商铺，其他人配合他，同时负责接引新人，空闲时间自由支配，我不干涉你们去民兵队干活。林哥，那月俸怎么说？是给银子还是物资？你想什么？当然是物资。林哥，我现在就缺血石，不然突破不了5级，能不能给我们发血石？林村长，有血石发最好，这东西现在可是稀有资源。青山大哥，我也要血石。可以，只要好好干，1个月每人100颗血石，每周结算1次。多谢老板，多谢老板。江寒雪，你不表态，以后也发血石了。等等，林村长，我能问你一些事吗？想问问题，没必要加入我的团队。当然，这世界没有免费的午餐，先好好表现。如果你合格，你想问什么，只要我知道，都会回答。都散了吧，王子龙留下。子龙，这几天辛苦了，这个奖励你的。白莲子，这太贵重了，多谢青山大哥。上次你帮我拍下灵气，我还没谢你。好好干，我不会亏待自己人。大哥放心。出事了。一哥，怎么了，小波？别怕，慢慢说。我怕是要死了，这里有妖物，是紫眼雕，我的同事他死了，我就快被他发现了。紫眼雕，你现在在哪儿？紫薇小区3号楼4单元5楼的一个房间，我躲在柜子里。把你的手机定位开着，无论如何撑住，
等我过来。可是一哥，那东西是7级的成年体，你来了也……别废话，撑住！一哥来了，万一也出事了怎么办？我真是个废物。他进来了，完了！谁来了？难道是一哥？一哥，没事吧，小波？一哥，你来的太及时了，你要是再慢一步，我就没了。好了，别哭了，好歹是官方人员，像什么样子？别凉了，张队，最深处12厘米，连混凝土钢筋都断了，能劈出这一刀，至少10级往上。一刀秒杀9级的紫眼雕，我们临河市什么时候藏了这么一位高手？为了小波，他一口咬定是个蒙面大侠，救完人就走了。哼，扯淡！他只是在保护那个人。那怎么办？这老破小区没监控，但周围马路上有，我让人查查。查，就算会得罪这位高手，我也得把他找出来。一切不稳定的因素都必须掌握在官方手里。一哥，你这心家也太大了，真羡慕你。想住的话，给你留个房间。算了，离单位太远。对了，一哥，我们队长好像打算一查到底，可能去会调附近的监控。放心，我绕开了监控。啊，那就好。官方迟早会发现我，但现在还不是时候。比起官方，更需要提防的是黑卡联盟那种不择手段的私人组织，必须尽快提升实力。获得稀有天赋心想事成蓝色品质效果，对天地祈祷，能大幅增加心中所想之事发生的概率。冷却时间1年。浮云类天赋，这对我来说简直是及时雨。深水消耗太快了，想要获取更多，就必须弄到蓝色品质的材料，或者锻造灵气。算算时间，古云霄老说的3天之期也快到了。发生什么事了？怎么所有的民兵都在城墙上？青山，你来了。昨晚古坟山谷又有异动，村长传话说里面的鬼灵破开封印了，让我们严加戒备。鬼灵都出来了，探鬼护符有用吗？用了，古河乡老发了很多，暂时还没收到警报。神没事就好，你们守了一夜，都回去休息吧。这里交给我。阴阳刀法白 LV8 2503 2600，还差不到100点熟练度就能升级了，不过天生刀者的效果也快到极限了。林村长好，你们忙？今天工作怎么样？没偷懒吧？老板放心，准时上线，兢兢业业。今天还来了个新人，不过是个小姑娘，没说几句就下线了。别是你把人家吓跑了？我哪有那本事啊？老板，你昨天给的500颗血石，今天已经卖完了。都用什么买的？现实货币、人民币每刀都有。以后改规矩，血石优先用村内贡献来兑换，现实货币限量购买，降生者不能只想着走捷径。明白。哎，对了，老板，民兵队的朱强拿来一本技能书，说是要以物易物。哦，什么技能？换什么？金刚诀能增加体质和生命。他想换一份能在现实中治疗癌症的药物。治疗癌症的药，他倒是敢想。他可能觉得老板您在现实中能量大。他这是觉得我能把游戏里的东西带出去，告诉他换不了。好，我回头就跟他说。药美摄入力，神水强化身体后，力量越来越难控制了。看来不光是国内，官方对天机相关信息的屏蔽已经蔓延到全球了。村长已经闭关，你觉醒血脉器官的事就由我们3人主持。先看看这份契约。100件，乡老，我们村需要这么多灵气吗？怎么嫌多呀？巨猎者传承是我们村独一份，要不是村长指定了你，烈海那小子抢破头都轮不到你。我不是这个意思，只是怕时间不够。放心，不急于一时。你是降生者，提升实力要紧。
把你的付诸传承拿出来吧。有意思，原来神性才是凝结血脉器官的关键。古河，我觉得还需加入神水作为牵引，才能将药性发挥到极致。可传承上并未记载，会不会出问题啊？放心，只会更好，不会更坏。好，你们等我。快，为了我觉醒，村子只是加了血版了。几位乡老，那100件灵气若是不够，再加一些无妨。心意领了，你有这份心呐就好。林毅，准备好，觉醒要开始了。林毅，把这些材料吃了，然后进去。好舒服的感觉，头顶好痒，好像有什么东西要长出来了。行了，别蹲着了，水都清了。感觉如何？很舒服，就是头上一直很痒。这便是付诸的血脉器官，有意思。快感应一下，身体里是否诞生了灵力？诞生了，体质暴涨了15点，还多了一个灵力属性，初始值33点。不错，充满灵性，这应该就是灵力。乡老，这初始灵力是什么意思？不清楚，村里关于序列者的知识不多，以后的路只能靠你自己探索了。我猜应该和神性有关，若你能觉醒神性，灵力或许会随之成长。先别管那些，快试试用你灵力模拟一下我们的神力，试试净化之力。再试试沟通植物。我能感觉到他们很喜悦。看来付出的特性你已经初步具备了。净化、亲水、草木通灵，你的灵力还能模拟我们的神力和精神力，虽然会有损耗，但这已经很了不起了。明天来找我，我教你如何锻造灵气。小老，我们就用这个打造灵气？那是用来熔炼金属的。咱们现在材料最多的是你们从古坟山谷带回来的骨头，你觉得这块肋骨能做什么？骨刀或者骨剑？不错，先把它打磨成你想要的兵器，然后再用你的灵力运养。就这么简单？你试试就知道了。乡老，这工具也太普通了，有没有锋利点的小刀？没有，想要自己抽空打造一把。用你的灵力运养吧，记得将灵力充斥到材料的每一处角落，否则会成为兵器的弱点。乡老，我快不行了，灵力要见底了。紧要关头，再坚持一会儿，见你快撑不住了，快喝一口神水。乡老，你身上没带吗？有，但只能借给你，得算利息。你要吗？得，老抠逼。如何？成功了，是灵气，木柄短骨刀，持有者力量加7，体质加2。不错，用灵力锻造出的灵气比我用神力运养的强多了。您用神力锻造的是什么样的？我之前那把银锭长刀就是吧？怎么，那把刀不算灵气吗？只要能增加属性，就是灵气。乡老说的是，那我现在可以锻造其他灵气了吧？你灵力才多少？运养这一把短刀就快脱力，还想锻造别的？那村里有增加灵力或者增加灵力上限的办法吗？我说了，村里关于序列者的知识不多，我们的神力缺失，去神坛祈祷就行。你的灵力嘛，我就不清楚了。乡老，那我用自己材料锻造的灵气，能换村内的神水吗？我们古坛村的神水也不是大风刮来，每年祭祀都要献上大量资源，才能换来神坛衍生神水。不过村长和古河都看中这事儿，你可以自己去问他们，但你得记着，村子对你的恩情。您放心，只要我能成长起来，
一定会不遗余力的保护村子。这还差不多。你估算一下灵力什么时候能恢复？恐怕要很久。那就抓紧时间，你先用我这块绿色矿石再酝酿一把飞刀试试。香老，您教的这个锻造之法，是不是只要材料品质够好，我直接酝养成品兵器就行了？没必要这么费劲，从头打磨吧？你小子总想投机取巧，若不亲手锻造，你怎能了解其内部结构？酝养之时，灵力又如何能完美渗透？有这么玄乎吗？不信，你把我之前打磨的那把骨刀拿来，再酝养一次试试。属性真的差了一截，只有力量加5，体质加1。现在信了，锻造一道没有捷径可走。灵力还是太少了，按这个速度，明天顶多再造一把。林毅大人，古河乡老命我给您送来3瓶神水。这是村里的投资。古元乡老说，古河乡老昨天才下过神坛，短时间内无法再取水，这3瓶多半是古河乡老自己的，又欠了古河乡老一份大人情。果然，现实中的普通金属根本承受不住我熟惯的气血值。既然在游戏里能用灵力酝养出灵气，那在现实中是不是也可以？如果真的成功，我在现实的实力将大大增加。小兄弟好眼力啊，也得亏你有劲儿，一般人可弹不出这声。怎么样，不错吧？还行。这刀什么价？小兄弟，我这刀可是通过特殊途径弄来的，放在这儿是镇店的，我看和你有缘，一口价10万。小兄弟，有话好好说，当心手滑。老板，我诚心要，再开个价。那1万？5000。小兄弟，5000我可真没赚头。行啊，行，5000就5000，交个朋友。就差一点了，成功了。虽然只是半灵气，但这是一个全新的开始。这是村里以前猎杀的噬心狼皮，被妖力玷污了，有些缺损，正好给你练上。明白。这居然能储存气血值。不错，灵气的属性和材料息息相关。你的灵力很特殊，比我的神力好用得多。不过你还是太勉强。古河说了，你现阶段应该用神水提升灵力上限，根基不稳，造不出真正的好东西。一天一剑，循序渐进。香老说的是，我的灵力上限增加了1/3。你小子不是跟着古元学炼器吗？怎么有空跑我这儿来了？这不是闲下来了，来看看你吗？得了吧，你能专程来看我？太阳打西边出来了。说什么事儿？沙狼的事。队长让我来问你，要追踪神符。屁！沙狼的计划还是我提议的。现在你们3个想把我甩开，门都没有！追踪神符不给。老四队长，你误会了，是乡老们的意思。他们说你是村子未来的希望，是唯一的村长继承人，怎么能让你出去冒险？少拿乡老压我，反正老子不去，你们也别想去。我们是去为死去的兄弟们报仇，你们都忘了他们是怎么死在狼吻下的吗？就因为你想亲手报仇，万一狼群迁徙跑了，这仇可就再也报不了了。操！你小子别给老子扣大帽子，我当然想报仇。又不是我们不让你去，你要是能说服乡老，我绝无二话。行，追踪神符我给你们，但那头10级的畜生必须给我弄死。放心，只要他还在狼窝，我保证带他身上的一块肉回来见你。拿着，这就是追踪神符，用你的灵力就能激发。多谢。荒野危险，除了狼，还有鬼灵。我再建议几张爆炸神符，一张就能对付一只9级妖物，有备无患。这就算了，你要是送我几张，我倒是可以收下。送你也行，不过听说你现在能炼制灵气了，这样以后我找你炼器，你也得免费。原来是在这儿等着我呢。行，不过材料你自备，而且得等我有空。没问题，没问题。到时候就麻烦林副村长了。来，林副村长，这是2张树灵符，3张爆炸神符，存货不多了，都拿去，路上注意安全。别动歪心思啊，我这箱子有机关。放心，不惦记你的东西。可惜只有体质和耐力加成，没有敏捷。看来材料的特性决定了一切。古元乡老已经把这双靴子和之前打造的护腕都借给我了，顾成虎他们也拿走了另外几件。这次行动，我们小队的实力提升了不少。谁？刘博伟提前发消息，工作室的人更不知道我搬家了。
张百川，他怎么会找到这儿来？张队长，看来林先生认识我，那我就不用自我介绍了。张队长可是大忙人，怎么有空来我这儿了？听说我们临河市出了位大高手，我自然要来拜访一下。水果是小区门口买的，很新鲜。张队客气了，快请坐。刚搬家，没什么好招待的。林先生太谦虚了，我年纪大了就不喝什么饮料了。林先生，我这次来是想和你谈一谈。好，不知道张队长想谈什么？灵器？他家里怎么会有一把灵器？难道他杀过降生者？张队对我这把工艺短刀有兴趣？林先生，叫我林一吧，一口一个林先生，听着不习惯。那我叫你林老弟吧，显得亲近。行，张队，你来找我是因为小波的事，他在队里犯错误了啊？不是，刘波表现很不错，我们很器重他。我这次来是想按规定登记一下林老弟的信息。没问题，你想问什么？我知无不言。当然，涉及到个人隐私，我可不方便说。我要问的恰恰就是和隐私有关。林老弟是什么时候进入天启世界的？大概我大哥刘红死后1周吧。通过地下交易弄了张激活码，偶然进去的。所以林老弟现在的等级是6级。我们的新手村资源太少了。6级。林老弟，我这是官方登记。信息不实的话，哦，那麻烦张队替我改一下，应该是10级了。应该，就是10级。那你所在的新手村叫什么名字？古潭村。前2天在紫薇小区，是你救了刘波吧？是我。对了，张队，我斩杀了一头9级妖物，官方有没有什么奖励？奖励自然有，我会为你申请。另外，你当时用的刀法是炎阳刀法，村里学的。最后一个问题，你当时得到的激活码信封是什么颜色的？属性面板上有没有编号？原色不就是白色的吗？属性面板上还有编号，我怎么不知道？好了，基本信息问完了。林老弟，咱们加个联系方式，以后可能还有事要麻烦你。客气了。景明一家亲嘛，欢迎张队随时来做客。老大，怎么样？自己看吧。瞎扯吧！接触天启才1个月就升到10级，不好说。或许人家有自己的机缘，你就没试试他的实力？万一纸老虎呢？滚蛋！你想死别坑我！我虽然不知道他具体多少级，但对上他眼神的时候，我能感觉到一种致命的危险气息。这种感觉，错不了。10级以上，老大，你不会怀疑他是职业级强者吧？不排除。他给我的感觉和牛队很像。乖乖，能和牛队相提并论，我看他8成是拿了刘波那个有编号的激活码。张队，好巧，还没走呢。我出来倒个垃圾，看见你的车就过来打个招呼。老大，你还特种兵出身呢，被人跟到车屁股后面都不知道。回去吧，这林毅我看不透，实力比我高太多了，以后别再主动接触他。你那个张队今天来找我了？什么？一哥，他没对你用强吧？他一般见降生者都带人唱红白脸的。用强？他提着一篮水果来的。厉害了，我的哥！他一个人提着水果去，说明他心里忌惮你。行了，这事不说了。你不是用剑的吗？抽空去搞一把好剑，回头我给你个惊喜。好嘞，谢谢一哥。省着点用，这可是提前预支给你1个月的月俸。出去以后保住小命最重要。乡老，您其实还是挺有人情味的。屁话！村里在你身上投了多少资源，你要是死了，那不全都打水漂了？那您再预支几瓶神水给我，我保证以后好好报答你，给您养老送终都行。滚蛋！心想事成天赋，冷却时间终于好了。最后用你一次，给我来个能打的金色天赋吧。出金了！因果剑术，罕见的金色天赋，在此天赋加持下，你将拥有绝无伦比的剑术天赋，并且在因果规则的加持下，凡你手中射出的箭必定击中目标。必中！这可比刀法天赋猛多了，一子一击，完美！这种感觉好像只要我能看见，就能射中。那我射我背后的石头试试。我操！射箭还能自动巡航？明白了，因果必中，没条件就创造条件也要中。必中不等于必杀，超过有效射程，威力就会大减。看来我需要一把更好的弓。时间不多了，得下线了。天境剑术的熟练度可以在现实里刷。青山，你这是弃刀用弓了？今天想换换手感。怎么了，青山？有鬼灵的气息，就在前面那个山坡。有鬼而已，荒野里常见。林村长，你在线时间宝贵，别管他，先找狼巢要紧。好。看这些，错不了，就是噬星狼的巢穴。青山，你还有多长时间？ 20多分钟。行，咱们先找地方藏好，
等你凌晨再上线，时间充足，我们再杀进去。发生什么事了？金山，你来的正好。之前遇到的那只发鬼，他一路跟着我们过来了。要不是这根灵火蜡烛，我们刚才就被他偷袭了。胆子不小，交给我。还敢叫？长这么丑还敢出来吓人？给我死！你该死！叽叽哇哇。林村长，你的刀法又晋级了，略有提升。你这叫略有提升啊！我感觉我连你一刀都接不住了。不好，狼群被惊动了。青山，现在怎么办？好事来不及了。不过，倒也不是不能打。这数量少说有40多只。别急，不算多。青山，你的攻术什么时候这么厉害了？挺聪明，可惜没用。在我攻击范围内，露头就得死。青山，你这剑术比你刀法还恐怖啊！是圆月妖术，狼王在白天根本用不出这招。麻烦了，这才是他的真正实力。起雾！青山，你在做什么？射偏了，狼在外面。这怎么可能？剑士他会拐弯，神乎其技，简直是神乎其技呀！青山，好机会，他动不了了，我们冲出去！等等，队长，这头狼王智商不低，别轻易靠近。寇忠信，既然如此，那就把你们这群杂鱼清理了。成火，林村长他到底是什么天赋啊？这简直是神罚！我不知道，我只知道我们跟对人了。来了，准备迎战！该死的畜生，还我兄弟的命来！杀！天阳刀法！这清理干净。二位队长，这畜生想溜了，这里交给你们，我去宰了他。放心去吧，交给我们。想装死晕我，太嫩了。这才刚开始。想跑，问过我的剑了吗？现在才知道拼命，晚了。呼吸都停了，这肚子起伏的也太有节奏了吧！下次装死，记得先练练闭气。不错，挖好东西了。林村长，发了！这下咱们存炼制灵器不缺材料了。
啊，这是生血石。哦，队长认识这个？我听刘伯提过，似乎能用来炼制气血丹。没错，这可是好东西，能快速恢复气血，是真正的宝贝。可惜啊，只有半块。半块？看来这附近有我们还不知道的秘密啊。好了，先把战利品分了，再去狼窝里把剩下的畜生一锅端了。好，按老规矩，出力最大拿大头，但不管多少，其中30%要上交村里。林村长，这些噬心狼基本都是你杀的，这些啊都是你的。队长，你们也辛苦了，多拿几件。不行不行，规矩不能坏，谁杀的就是谁的，这是咱们民兵队的铁律。行吧，以后给你们打造灵气时，我都添些好材料，也算补偿了。走，去狼窝看看。呸！这些畜生真不讲究，家门口搞得跟乱葬岗一样。林村长，他们往那边跑了，看脚印刚走没多久，要不要追啊？算了，穷寇莫追，剩下的都是些老弱病残，成不了气候。没错，没了狼王，他们在荒野上也活不久。狼王身上有好东西，这狼窝里说不定也藏着宝贝。咱们搜一搜，在这歇到天亮再回村。好主意！太黑了，队长，做几个火把。这里有人的尸体，是我们村的兄弟吗？不是，这兽皮的缝制手法像是何仙村的。何仙村的民兵，他们怎么会跑到这儿来？这里还有一具，好歹是同类，把他们埋了吧。直接在洞里埋，天启大陆的习俗还真是独特。古蛮，你有没有觉得这儿的土太松了？你也感觉到了，好像这下面是空的。空的？你们是说这狼洞下面还有一层空间？对，林村长，我们村底挖了不少地窖，有经验，这挖土的手感完全不一样。别挖了，我们找入口。这里有东西，藤蔓有被扯断的痕迹，泥土也很新鲜。咦，这里有个小洞。操，这里面还有一头噬心狼。我先进。好家伙，还真藏着东西，该不会是狼王的蛋吧？肯定不是，噬心狼是不是卵生还不清楚，但这蛋肯定不是他能生下来的。别废话，先把母狼宰了，小心别生的蛋。杀了这么多年噬心狼，从没听说过他们是蛋生的。我也没听说过狼能下蛋的。不过这世界那么大，万一有一只耐不住寂寞的母狼出轨了某种卵生的妖兽呢？你们的想法还真清奇，但这颗蛋能让狼群用调虎离山计来保护，说明极其重要。我们先带回去，让小老他们看看。好。蛋下面还有东西啊！发财了，蓝色品质的生血石，这么多，这次真是赚大了。真没胆子，我还以为他们敢冲上来干一架呢。他们不是没胆子，是不敢。不过这颗蛋对他们来说，看来比这个巢穴的重要。才1个多小时，时间还早。2位队长，我们先找个地方扎营，等天亮我再上线，然后回村。也好，忙了一夜，是该歇歇了。这什么鸟叫，也太难听了。那是神鸦的叫声。神鸦？那可是10级大妖，怎么会有一大群呢？不，他们攻击的不是妖物，好像是一群人。这是职业级武者？这就是职业级武者的真正实力吗？只一掌就毁天灭地。难怪，如果真是上百只神鸦，恐怕就算是职业级武者，也只有死路一条。那究竟是什么人会和这里的妖群发生如此大战？终于结束了，该死的神鸦！都别歇着，快给受伤的兄弟治疗，这血腥味很快会引来更多的妖物。
谢老，这里离噬心狼的巢穴很近，等下要不要顺路过去看看？万一我弟弟他们还活着呢？龙队，噬心狼什么习性，你比我清楚。被掳走的人不可能还活着。我们刚经历大战，香老真气还在恢复，现在过去就是送死。吕海，你一个降生者，插什么话？天龙，吕海说的对，村子的未来比你弟弟的生死更重要。先把这次得到的资源安全带回去。是，香老。队长，香老，前面有人过来了。队长，你确定没看错？真的是你认识的人？放心，那个长得跟黑熊似的，就是我发小何天龙。韩熙坐着的是何欢香老，刚才那道通天剑光就是他的手笔。站住！我是什么人？去，自己人。哈哈，小伙，你怎么会在这儿啊？出来做个任务，正准备回村，就碰上你们了。降生者和他照片上长得一样，他就是李毅。总部要我调查的目标，竟然自己送上门了。小伙，你们带治疗药水了吗？我们的药都用光了，好些兄弟还重伤着呢。林村长，你们古潭村换村长了，还是个降生者，你们村长老糊涂了吧？兄弟，歇了呀，我这人说话直，没针对你的意思。没事。何欢香老，好久不见。是小虎啊，我记得你这小子也是练剑的，不错，根基扎实。香老啊，您太谦虚了，刚才您那一剑差点把天都捅破了。小滑头，以后有机会我指点你几招。林老弟，方便借一步说话吗？林老弟，我就不拐弯抹角了，我叫吕海，现实中是龙昌市天启机构的小队队长。官方的人，他找我做什么？原来是吕队长，找我什么事？林老弟，我就不绕弯子了，上面给了我个任务，打探你在游戏里的情况，没想到运气这么好，直接碰上了。原来是这样，那你如实上报就好。那什么，对了，林老弟，我们做个交易怎么样？互换点资源，我们村的特产水生造果，绿色品质，能加5点敏捷。绿色品质的属性果，好东西。你想换什么？我就4颗，只能交易2颗。你那儿有什么好东西？深水或者属性增益超过10点的灵气也行。深水我没有多余的，灵气我可以为你定制，材料你出，保证属性。你会练气？那有成品吗？我想先看看。成品都在村里。林村长，你们在狼穴里有没有看到活人？活着没有，就2具尸体被啃得不成样子了。弟弟，我的亲弟弟啊！阿龙，别哭了，我们已经把他们埋了，还堆了个坟包。林村长，多谢你替我报了血仇，之前是我混账，你往心里去啊。这个你一定得收下。这不是刚才那家伙的宝贝吗？他竟然给你了！看来运气还真不错。这真是噬心狼王产下的蛋，不像啊！这颗蛋你们从哪儿弄来的？回答香老，从噬心狼的巢穴里发现的。我曾听说噬心狼是上古妖王苍月狼王的子嗣，这恐怕就是苍月狼王的蛋。那苍月狼王会不会追过来？放心，他若还在，绝不会让自己的子嗣离身，多半是已经不在了。香老，那这蛋咋处理啊？是蒸了还是煮了？不如交给我研究研究蛋液的成分。我们不能刺激养着吗？妖物嗜血，天性难改，养不熟的。不过你的灵力特殊，有净化之效，或许可以一试。你可以每天用灵力酝养它，看看能否孵化出一头不一样的妖兽。好，我来养它。你们这次遇到了何仙村的人，正好村长闭关前曾提过，去天水城的路途凶险，建议我们联合何仙村一同出发。我觉得可行，2村知根知底，联手更安全。对，人多力量大。我没意见。那我们什么时候出发？终于要离开新手村了，我可得赶紧提升一下实力。不急，等烈海他们回来，村里再多炼制一批灵气，各项事宜准备齐全，才能出发。大家做好准备，最多1个半月，我们启程前往天水。